在一声兴奋的尖叫声中，男主终于通关了粪作妖精。在当今的年代，使用沉浸式的 VR 玩游戏已经是现在的主流，而在如今少量的神作之下，充斥着各种各样跟不上日益进步的影像技术的游戏，这种作品被人们称为粪作。世间会有一些人满心欢喜的去游玩被常人所厌恶的粪作，我们的男主便是其中之一。被称为粪作猎人的他，在通关了粪作妖精后，打算去寻找下一部游戏。与此同时，在小镇的某处便利店中，一名少女走了进来，店员小姐姐一下子就猜到了对方的来意，是想要偶遇男主。不过男主今天可没来，他现在或许正在挑战一部超级大粪作。可女孩却一脸慌张，红着脸说自己只是来看游戏的。可是到如今，他也已经瞒不过店员了，这种事情早已经被他看穿了。店员不禁感叹，恋爱中的少女真是美好。男主这次游玩的是一个名为妖精的粪作，是一部超级难通关的游戏，已经算是传说级的粪作了。友军的 AI 都是一些废物，敌方还总是用一些不讲理的方式来进攻，还有一堆奇怪的 bug。一些技术不太好的玩家连第一个 boss 都通关不了，气得把 VR 机器都砸了。随后店员询问小林他最近在玩的那部游戏怎么样，就在这时，没想到男主竟然来到了店里，准备来找他的下一部分作。店员小姐姐转头一看，发现小林已经害羞的跑掉了，于是询问男主之前的那部分妖精体验感怎么样。男主给出的答案自然是愤得不得了，至于里面最愤的就是那个女主，简直就是一个奇葩，旅途中遇到的纠纷基本上都是他引起的，而且一波未平一波又起，他还经常弄死村民或者伙伴，而他会做的事就是抱着死去的村民痛苦，并且把过错都归咎在邪神的身上，可实际上明明就是他自己弄死的对方。之后还经常发生同样的事情，男主气不过就跟他争执了起来，结果他就开始拒绝剧情推进。为了哄好他，男主活生生花费了3个小时。想到这里，男主就是一肚子火。不过在通关的那一刻，他狠狠地暴揍了女主一顿。暴揍对方的一瞬间，感觉一切都变得无比的美好，仿佛玩这么久游戏就是为了这一刻。粪作妖精的后劲实在太大，让他想不到下一部游戏应该玩什么。店员小姐姐思考了一下，问道：“偶尔玩玩粪作以外的游戏怎么样？”这款注册人数3000万的完全沉浸式 VR 游戏，香格里拉边境。说着的同时，店员向一旁的小林使了使眼色。男主看着这部神作陷入了沉思，或许偶尔尝试一下这种神作也不错。回到家中，男主拿出了刚买来的香格里拉，该作发售于去年春季，被某世界纪录认定为同时在线玩家最多的游戏。随后男主戴上了 VR 眼镜，输入刚刚注册的账号密码，进入了游戏。首先映入眼帘的便是创建新角色的界面，这里的职业数量非常多，看得男主眼花缭乱。他认真地思考了起来，职业和出身都会影响成长属性，既然如此，他便决定选择操作上限最高的双刀流佣兵。而出身，他决定选择流浪汉，虽然防御很难提升，但是能得到幸运加成。在这部游戏里，暴击和掉落率似乎都会受幸运值影响。接下来便是捏脸，人种和体型都可以选择，就连饰品都可以在一开始就选择。长期受到粪作影响的男主看到如此自由的捏脸，已经是感动的不行。几分钟后，男主终于时隔已久的认真的捏了一次脸，下一秒映入眼帘的居然是一个裸体的鸟人，这审美实在是有点难以欣赏。虽然看上去很奇怪，但实际上这是男主深思熟虑的。比起防具来说，他更喜欢先准备优秀的武器，为此他自然是需要钱。而在香格里拉中，捏脸的时候居然可以出售初始装备，而且钱还不少。但是在玩家如此之多的游戏里玩暴露素颜半裸会实在是太过羞耻，于是他便选择了一个能遮住脸的鸟捏，结果自然而然变成了这样。绝对不是男主喜欢扮演变态。设定完全部后，男主正式进入了游戏。他的出生地是一处森林，原来这跟他的出身有关。身为流浪汉的男主初始出生地会随机设定为新手区域以外的某处。既然如此，男主决定一边朝着新手村方向走，一边在路上探索一下。正当他思考的时候，树上跳下来一只哥布林，来了个不讲武德的偷袭。没想到刚登陆就遇到了怪物。既然如此，就让他来试试这个游戏的战斗体验究竟是什么感觉吧。下一秒，哥布林小怪冲了上来，对着男主就是一顿乱砸。然而他的攻击却无法击中男主的一分一毫，反手就是一剑，狠狠地斩在了他的身上。随后哥布林的身体慢慢消散，化成了一堆数据，男主也因此从一级升到二级，而他也获得了第一个战利品哥布林首斧。在香格里拉中有着武器耐久度的设定，一旦耐久归零，装备就会被破坏并无法使用。这个设定未免有点像塞尔达传说，所以掉落的武器都应该收集起来使用。经过了第一场战斗后，男主不禁感叹，这游戏的体感还真是厉害，基本上可以和现实一样行动。怪物的弱点与行动模式，掉落道具的概率，他需要学习的东西还挺多的。不管是在玩粪作还是在玩神作，都会油然而生这种感觉。闯入新世界时的这份高昂的感情，在现实里可是难以体会的。男主决定在不忘享受的同时尽情地去闯荡。面对偷袭而来的怪物，男主一个瞬身将其躲过，对方的攻击斩到了树上，直接将大树整个斩断。看到这一幕的男主有些后怕，要是这一击砍在自己身上肯定立马嘎了。可斩出如此恐怖一击的怪物竟然只是一个看似人畜无害的小兔子，但它却有一个非常骇人的名字，致命兔。下一秒，致命兔冲上前来，刀刃被男主的刀刃挡下。电光火石间，男主利用另一把刀向着对方砍去，却被致命兔利用身法在空中急速地转了个圈，躲过了这次攻击。见状，男主立马再次冲了上去，两把刀刃拼在了一起，看似两人势均力敌。可就在下一秒，男主却突然笑了。被誉为神作的香格里拉难道就这点程度吗？之所以他会说这种话，是因为他的另一把刀已经刺入了对方的脖子。随着致命
命兔缓缓的消散，他的等级也从二级直接升到了四级，并且还获得了技能瞬反，能够卸掉对方的攻击后反击，这也是在满足了一定条件后才能学习到的技能。此刻男主陷入沉思，这部游戏确实做得不错，闪避和卸招能够靠自己的技能来弥补，就算有等级差距也能靠技巧应付战斗。既然如此，他更想试试更多的战斗方式了。可话说回来，他玩了这么久居然还没有出现bug，真不愧是神作，和那些分作果然不同。之前他还在担心自己能不能享受没有 bug 的游戏，不过现在看来完全不用担心，他十分的乐在其中。此刻在初始城镇法斯蒂亚中，一个身穿铠甲的高级玩家出现在了城镇中，他的出现瞬间引起了新手们的喧闹，这身装甲绝对是超高级装备，这样子的高手为何会来到新手村里？而此刻的男主正在附近的森林中疯狂的刷怪，利用之前掉落的哥布林手斧穿梭在怪圈中，很快他的等级慢慢提升到了12级，于是他便开始分配自己的点数。男主决定将大部分的点数用在敏捷和幸运上，少量的点数点在了体力和力量。为了得到致命兔子手中的那把菜刀，他足足干掉了50只左右，掉落率大概是 5%， 这刀看着还挺贵重的，并且性能也比佣兵双刀要好很多。虽然他学会了很多技能，但是唯一好用的只有这个螺旋穿刺，而且这边周围的怪都太弱了，让他感到很没劲。于是他决定前往下一个等级高一点的区域。他记得自己是从初始城镇开始出发的，没想到现在都快到第二城镇了，反正初始城镇对他来说也没什么好东西，干脆直接前往第二城镇瑟卡迪尔。在他经过了许久的徒步跋涉后，他终于走出了森林，没想到一出森林，迎接他的居然是一只巨大的蟒蛇。这只蟒蛇名为贪食巨蟒，是这片区域的区域 boss， 推荐等级十级，并且推荐三人讨伐。而身为游戏高手的男主当然不会放过这个机会。就在不久前，男主向着蟒蛇 buff 冲去，利用技能小碎步来提升闪避行动，不断的躲开巨蟒的撕咬，一边闪避一边进行游击。这终究不过是一个新手村 boss， 动作简单易懂，也没有什么像是初见杀的行动，既然如此他就能无伤过关。可话虽如此，但凡他失误中一下攻击就会直接被秒。就在这时，男主手中的佣兵双手刀耐久居然耗尽了，这让男主不禁有点难受，他明明都快喜欢上这个武器了。没有办法，他只好拿出刚刚刷了好久才从致命兔身上得到的致命菜刀，正好他也想尝试一些事情。下一秒，巨蟒巨大的蛇尾如同子弹一般甩了过来，男主利用身法一跃而起，躲开攻击后来到半空中，他想利用这把菜刀给蟒蛇来一个开膛破肚。可就在这时，蛇尾突然露出一个洞，喷出了一滩黑色的液体，男主直接懵了，这黑色的液体居然是巨蟒的粪便。状态栏立马提示男主他中毒了，并且每十秒会受到一次伤害。看着自己不断减少的血量，男主冒出了冷汗，或许他真的有点小瞧对方了，这只巨蟒或许比他想象中的要难以对付。可男主却并没有因此丧失斗志，反而更加兴奋了，毕竟他玩过的游戏可比这玩意要恶心一万倍，不过是被喷了一身粪而已，他怎么可能会认错？由于中毒的原因，每十秒都会减少一滴血，也就是说他只剩下四分钟了。在这点时间内，他必须不断的打出暴击才能干掉对方。而在这部游戏中的暴击似乎不是随机的，而是依靠有效的命中方式，比如命中他的弱点。在战斗中，男主已经发现对方的弱点似乎是头部，但是对方的头部却一直动来动去，让他难以瞄准。既然如此，他只能自己制造机会，利用螺旋穿刺攻击 boss 腹部，利用技能攻击过的伤口会保留数秒不会立即回复的状态。既然如此，男主便能趁他病要他命，之后只需要不断的攻击就能顺利的干掉这个蛇怪。但是男主砍了许久，他却根本不知道对方还剩下多少血。下一秒， boss 挥动巨尾将男主甩到了空中，随后对着男主张开血盆大口，身上的伤口也在此刻恢复。在通关了粪作妖精后，男主似乎有点飘了，他认为这个香格里拉反正也只是被吹捧起来的假作，就算没有草药也能轻松做到无伤，他甚至产生了这样狂妄自大的想法。可即便如此，男主也不是那么容易就会被击败的。Let's count down!下一秒，男主将武器解除，抓住了毒蛇的毛发，一刀狠狠地刺入他的眼睛。随着这一记致命一击，毒蛇被男主成功击败，男主倒在了地上。系统提示他的等级从12级提升到了14级，男主欣喜若狂，这一战是他的胜利。而蛇怪也掉落了许多的战利品，这些东西看着就非常的值钱。就在这时，他注意到了一件很重要的事，他的中毒状态一直都在持续着，没时间管其他东西了，他现在要赶快去往城镇买解毒药，但是他却不知道药店的位置，所以他决定先去更新复活点旅店，但是他也不知道旅店的位置。男主不禁感叹，简直是天要亡我。还好在男主飞速跑入城镇的时候，他遇到了一名正在泡妞的玩家，为了在女孩面前展现自己的热心，他让男主赶快进城直走，前往那座白色屋顶的建筑，那便是这座城市的旅店。在得到了对方的帮助后，男主只用了两分半的时间就跑到了旅店，现在的他只剩下一滴血了。在支付完住宿费后，男主像乌鸦坐飞机一样跳向了床上。与此同时，系统提示更新复活点，可不幸的是他的血量就在同时掉到了零点。就这样，男主获得了死亡惩罚，一定时间内全属性下降。
虽然获得了死亡惩罚，但不幸中的万幸就是自己正好来到了复活点，所以没有掉装备。随后男主决定先把详细的地图或者回复道具弄到手，之后再倒一些装备，但在此之前他需要获得一把最强的主战武器来换掉自己的佣兵双刃。就在这时，他注意到了周围都在讨论自己这个半裸的装扮，因此男主改变了主意，还是先去买一件衣服吧。于是他来到了防具店，打算先用便宜的衣服先凑合凑合，比起防御力之类的，只要不被其他玩家当作变态就行了。随后他来到了武器店来挑选武器，他发现自己手上的致命菜刀的数值基本都比店里的好，果然致命菜刀算是比较稀有的武器，想要获得更好的武器只能打造新的。对此武器店老板表示只要有素材就行，在附近的区域中有一片沼泽，在这片沼泽中有场所能够采掘矿物。于是男主开始不停的开矿，但是挖了半天他才得到了一个平淡无奇的石块，这让男主突然有点暴躁。また石ころかよ、全然出てないじゃねえか、鉄鉱石。想要造把好武器需要5到6块灰色铁矿，他忙活了半个小时才得到了2块，脚下全是泥沼，一点也不方便行动，而且买来采矿的石子镐也重得要买，效率太低让他攒了一肚子火。就在这时，一只泥蛙出现在了一旁，男主一开始并不想理他，但是他一跃而起，将泥巴全部弄到了男主的身上。此刻男主憋了一肚子的火，再也忍不住了，既然对方想死他就成全他。男主现在身上穿着的隔刃装就是采用泥蛙皮制成的，具有斩击抗性，所以对他有效的攻击是打击或是突刺。综上所述，终于轮到这个哥布林首辅大显神威，拿起首辅的男主来到泥蛙面前，一斧头狠狠地砸下，泥蛙直接变成了一个泥蛙皮。随后男主继续开始采矿，就在这时他注意到边上出现了许多新玩家，看来受暑假的影响，今后会陆续有更多的玩家加入香格里拉。为了避免陷入矿石的争抢，趁现在还没多少人的时候，他要多收集一些才行。3个小时后，男主将收集来的矿石全部带到了武器店老板那。就在这时，老板发现在矿石堆中有一块泥沼化石，只要有这玩意的话，他就能打造一把古沼短剑，它的效果是打出彗星后一定时间内耐久的损耗减半。男主非常喜欢这把刀，它的风格就非常适合自己。就在这时，老板告诉男主天已经开始黑了，千万不要穿着这身防具去城外。至于为什么，当然是因为夜行生物大多是很危险的。可话虽如此，男主的死亡惩罚刚好消失，而且他也刚好听到了个情报，于是他决定用那个夜晚很危险的怪物来试试自己新武器的威力。与此同时，那个盔甲男还在不断地寻找男主，他只能猜到一个可能，那便是男主在有进过新手村的情况下一次都没死，并且还击败了这条巨蟒，简直不要太离谱。而此刻的男主已经来到了第二城镇的野外，开始打怪升级。这里的怪物都是一些等级比较高的红帽子哥布林，战斗能力远远比第一城镇附近的要强大。首先男主清楚白天和黑夜出现的怪物是不一样的，夜行生物大多都是残暴且危险的，但是唯独这只怪的强度是不是有点奇怪，动作和攻速都比森林中的怪物高不少，生命值还非常高，并且还会使用带阳光的攻击。而最糟糕的是同伴听到呼唤居然还会前来相助，男主直接懵了，这个呼朋唤友应该是弱小怪物的特权才对吧，一只都已经这么难杀了，现在还来了这么多只，哪怕他全速逃跑都不一定能逃掉。可就在这时，男主突然意识到身为游戏高手的他怎么可以选择逃跑，他应该享受这种状态才对。就在这时，地面突然炸了开来，所有的哥布林都被爆炸炸死。此刻他终于意识到或许自己真的小瞧了这部游戏，他很享受这部游戏，觉得神作也挺不赖的，直接说是沉迷其中也不为过。但是这部游戏不仅仅只有这种程度，在这一天男主接触到了真正的香格里拉边境。这个男主是真的牛逼，全服玩家拼了命都想遇到的稀有 boss， 男主刚玩游戏的第一天就遇到了。身为游戏中七大最强大的物种，至今为止都不曾有玩家击败过这个独特怪物，面对如此恐怖的生物，就连男主这个游戏高手也惨败于他的手中。それまで絶対に誰にも倒されるなよ。野獣の床を。可令他没想到的是，他居然获得了一个特有的 debuff， 夜袭旅卡翁的诅咒。这个诅咒最离谱的地方是让男主无法穿上装备，这直接让男主开启了地狱级难度。好在男主有主角光环加持，随便散个步又遭遇了稀有任务。但是他没注意的是，这个任务的推荐等级居然是80级。就在不久前，身穿盔甲的女主正在向一对男女询问杨乐这个名字。这个男人之前确实见过男主，当时就是他给男主指明了前往旅馆的道路，并且他告诉了女主对方现在的外观是鸟头再加上半裸。虽然现在他可能已经换掉装备了，但是他好像一直都戴着那个奇怪的面罩。掌握了男主的线索后，女主一下子冲了出去，前往第二城镇野外所在地。男人看着这个神秘的盔甲人一脸疑惑，他猜想对方或许正在追逐独特怪物。所谓独特怪物，指的是拥有一名的特殊个体。这种独特怪物在香格里拉中是独一无二的存在，传说中一共存在着
七中独特怪物，但其中大多数连出现的条件都没被弄清楚。有许多顶级玩家组成了很多氏族，以讨伐那些最强的物种作为目标而战斗着。令所有人都想象不到的是，就是这样一只顶级怪物，此刻居然已经被男主所遇见了。男主看着眼前的这只压迫满满的凶兽，不禁冒出冷汗。刚刚的那些血厚的一臂的红帽子哥布林，只在一瞬间就被干掉了。所以不用多说，自己要是挨上一招的话，必然会当场挂掉。下一秒，这只夜袭之旅卡翁如同脱弓的箭矢一般冲向了男主。面对攻击，男主用精准招架挡了下来。在和对方周旋了一下后，男主顿时觉得也没什么了不起的。虽然嘴上这么说，但是他心里还是特别庆幸，还好他晚上刚好学会了这招精准招架，不然他早就嘎了。下一秒，巨兽再次向着男主袭来，一旦大意他就会瞬间被其干掉，因此他必须全力以赴。此刻的男主满头大汗，这家伙明明附在身上的是毛发，但是却比巨蟒身上的鳞片都要硬上许多。虽然他已经命中了很多次了，但是由于实在太硬的原因，他觉得丝毫没对其造成伤害。他的虎爪短剑也快碎了。此刻的男主才意识到，这个家伙根本不是现在的他能够挑战的对手。但是这也正合男主的意，这样他才能更加畅快地享受这款游戏。毕竟他可是玩过了一堆满是 bug 的分作猎手，区区一个连命中判定 bug 都没有的 boss， 他怎么可能轻易的认输？男主利用螺旋穿刺向着对方的眼睛刺去，却发现对方竟然将眼睛闭上躲开了攻击。随后，愤怒的 boss 张开血盆大口向着男主袭来。此刻的男主心想，他必须要冷静，利用精准招架接下对方的攻击。可没想到对方竟没有直接攻击，而是仰天长啸。下一秒，男主竟发现自己的身体居然动不了了。趁此机会，巨狼对着男主的腿就是一口，将男主的双腿啃断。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果然越级挑战世界级 boss 不太现实，这类戏剧性的事情不可能随随便便就发生。眼前的夜袭吕卡翁简直是强的离谱，但是这种强大仅仅来源于程序，若要形容的话，那便是能战胜的不讲理。于是男主做出了一个决定，最终 boss 或是主线他全都不管了，他的目标是总有一天将这只夜袭之吕卡翁打倒，在那之前希望对方不要被其他玩家给抢先了。就这样，男主败在了吕卡翁的手中。等他再次复活，他发现自己居然多了一个 debuff， 吕卡翁的诅咒被附加诅咒的部位无法穿上装备，男主直接无语了。这样岂不是直接卡关了？这个诅咒也太不要脸了，直接给男主进入地狱模式了。这样看来，这个游戏果然还是个分组。但就在这时，男主冷静了下来，回想起自己通关诸多游戏的三大要点：一颗宽容的心，坚韧不挠的精神，以及冷静的判断力。他与吕卡翁的战斗中获得了大量的经验，直接升到28级，因此他也获得了许多的属性点数。男主将这50个属性大部分花在了敏捷和运气上，唯独防御还是区区的6点，结果还是变成了一碰就死的脆皮体质。值得一提的是，男主将幸运点到了最高的65点。此刻的男主心想，自己都倒了这么大的霉了，也该来点转运的机会了吧。就在这时，一只兔子砸在了男主的头上，并和男主招了招手。男主一脸蒙圈，这部游戏里怪物会出现在城市吗？但是从对方的着装来看，估计不是野怪，或许是那种抓到后能得到稀有道具的事件吧。很快，兔子跑到了一个神秘的门前，将门打开后便进去了。只见门上弹出几个字：独特剧情，来自兔国的邀请。男主直接愣住，什么情况？居然触发了独特剧情？男主曾听说过香格里拉的主线是开拓世界，但除此之外也有着数不胜数的支线剧情，其中被称为独特剧情的是完全不知道何时会触发的未知剧情。据说在独特剧情中可以获得独特的技能和装备，而且都是高级货，因此拼命换取情报想要触发独特任务的氏族也不在少数。没想到这样的好事居然被男主给碰上了，果然加点加在幸运上是没错的。但是男主不知道的是，这个独特剧情的推荐等级居然是80级。进入门内完全就是另一片天地，这个王国里住着的全是兔子。随后这只兔子表示，他们都是听说男主只身一人挑战夜袭吕卡翁，才将男主找到这里。男主因为这一事件已经在他们的圈子小有名气，而且刻在男主身上的诅咒其实是对方将男主视为认同者的一个证明。此刻男主想到了诅咒上写着的，富有诅咒的玩家在与 NPC 对话时能触发独特对话，看来事实果然如此。而派他来找男主的正是他们的首领，接下来他也将带领男主去会见兔族的首领。虽然造访这里的人类还挺多，但是造访兔子皇宫的男主还是第一位。听到这话，男主直接惊了，既然如此，那自己岂不是第一个触发这个剧情的人？为了能和男主一起玩游戏，女孩每天都会来游戏店借机偶遇，只可惜自从男主玩了塞尔达就再也没来过。女孩叹气，虽然一直在游戏中追寻，但男主根本就没去新手村。老板娘并不意外，毕竟男主是粪作狂人，玩什么都只按自己的方式，说不定此刻他就因为做了普通玩家不会做的事情，从而碰到了不得了的独特剧情。不料一语成谶，男主查询攻略得知兔之国的触发条件是以装备致命菜刀的状态，打倒比自己等级高的魔物就会出现引导玩家前往兔之国的特殊 NPC， 在打倒食兔大蛇之后还会获得致命魔法。可男主遇到的却是一只压迫力十足的兔子头目。兔头目知道鸡哥和小黑子战斗了一番，夸奖他很有致命魂。鸡哥听不懂致命魂是什么意思，但兔头目却提出愿意锻炼他。鸡哥以为这是特别恩惠的独特剧情修行任务，于是当机立断答应，还认兔头目当大哥。不料兔头目眼神突然犀利，兄弟的你
兔大哥心情很不错，你小子还挺上道的嘛，接受我的指导就代表你是我的小弟了。鸡哥庆幸还好答对了，差点还以为要被生吞活剥了。随后兔大哥将鸡哥交给小白兔照顾。小白兔兴奋要带鸡哥参观兔子府邸，但他却打算先下线，毕竟还要查一下独特剧情和独特魔物的情报。小白兔答应带他先去城里的旅店更新复活点。兔大哥突然想起来一件事，随后掏出一个项圈强制给鸡哥戴上，装备是获得经验减半，但升级获得的能力点却是 2.5 倍，这波大提升鸡哥却不知足，只可惜没大哥的允许他不可能拿掉，毕竟想变强就要经历非同寻常的苦难。鸡哥需牢记勿忘致命之魂这句话，鸡哥人麻了，自身限制又增加了，事后他才想明白，这算是破坏平衡的装备，但无论是项圈还是兔大哥和小白兔都查不到相关情报，等于只有他一个人知道。随后男主和好基友约定进入格斗游戏比一场，这也是一款每天上线的玩家不超过百人的分组，最大的乐趣就是卡各种 bug 进行 PK， 双方一上来就是一顿激烈的欧拉欧拉欧拉。虽然输了 PK， 但男主心情很好，最近一直玩塞尔达，偶尔补充分作成分也很不错。刚得知他想玩塞尔达，朋友还以为是开玩笑。男主坦白最近很沉迷，并分享其中的七大最强种魔物，开服一年玩家只知道其中四只的名字，并且还没人讨伐成功过，而他也被其中一只小黑子彻底碾压，因此在弃坑之前他最少要打倒小黑子。回到游戏神作，鸡哥打算在玩家变多之前先赶往下一个城镇，据说新手村已经人满为患，这里作为第二座城镇想必也快了，人一多使用特定设施就要等很久，打怪和收集材料也会充满竞争，因此鸡哥打算去更大的第三座城镇落脚之后再静下心来体验兔之国独特剧情。虽然小白兔听不懂，但既然鸡哥要去下个城镇，他也可以帮忙，于是鸡哥收到小白兔的组队申请，毕竟没有小白兔他就去不了兔子王国。更离谱的是小白兔几乎所有属性都比鸡哥更强，只有敏捷可以强行挽尊，他觉得触发剧情的关键是路卡翁的诅咒刻印，小白兔就是系统修正的补偿措施，却不料小白兔太可爱，瞬间就引起了路过女玩家的欢心。鸡哥暗道不妙，毕竟小白兔可能是新发现的独特剧情 NPC， 还只有他一个人知道。出于私心，鸡哥想要保密到剧情结束为止。クリアまでは秘密にして。スクショ撮ったから掲示板で聞いてみようか。鸡哥一路带着小白兔逃出城镇，接下来他打算做一些实验，关于身上的诅咒效果，有写到等级比被诅咒者低的魔物会逃跑。话音刚落，就有一只魔物冲了过来，可受到鸡哥身上刻印的影响，魔物一个急刹车之后转头就逃，就像是看到了变态一样。鸡哥开始倒追，故意诱导魔物朝有障碍物的方向逃走，趁怪物要转向的时候，投掷武器挡住去路，将其逼停，再以当下的最高速度全力攻击，利用惯性增加攻击力，是现实中的物理法则，在神作游戏中也能完美复刻。すごかったですわ、サンラクさん。もうどっちがモンスターかわからない。褒めてんのそれ。实验结束之后，鸡哥发表今后的计划，他要彻底无视小怪，直接去找头目。小白兔都无语了，这计划也太随便了。很快一人一兔来到头目所在附近，但周围除了一片沼泽就空无一物，小白兔洁癖犯了衣服要弄脏了。鸡哥已经察觉到头目所在，毕竟来的路上小白兔就说过这个区域的头目是挖泥者，攻击时会从地面猛然窜出来，因此必须阻止敌人的行动才行。然而在沼泽战斗是鸡哥最讨厌的地形，地面忽然发生震动，一个庞然大物正从沼泽下面钻出，鸡哥无奈，只要有一只脚在沼泽就会被系统强制不行，因此眼前的头目相当于是他的克星。男人将一半属性点都加在了敏捷上面，只因他坚信天下武功唯快不破，可这回他却碰到了独狼玩家的克星，在敌人的地盘中战斗不仅会限速怪物的技能，甚至会强制锁定玩家，也就是说即使有位移技能想躲都躲不开，这可差点把男主给恶心坏了。鲨鱼在登场半分钟后又潜入泥沼底下，但贝奇却在平面之上能够观察到其动向，只是男主移动受到限制，靠走位基本是躲不开的，因此他不得不释放位移技能，而目标根本不给喘息的机会便杀了回来。由于跟吕卡翁交战使得多项技能得到二次升级，面对鲨鱼的血盆大口，男主使用技能赤反格挡攻势并进行自动反击，一番交手下来看似难度并没多高，可技能也是需要冷却的，一下子就用掉两个保命手段，他已经束手无策。正当苦恼之际，同为队友的白兔可算出手了，释放出一道魔法光刃直接打到鲨鱼脸上，而受到高额伤害的鲨鱼暂时停下了动作，男主才刚反应过来目前是在双排，主要之前一直当独狼玩家已经习惯了，随即趁这个机会男主使用加速来到身边补刀，然而增益效果依旧没能摆脱步行的限制，等他靠得足够近后，鲨鱼还想反咬一口。そして、スクーピアスからの進化、スパイラルエッジ。放完大招后，男主用刀戳进鲨鱼身体爬上去，来到顶端再吩咐白兔蓄力一发大的，而摆脱泥沼限制的他不断戏耍目标拖延时间，但没多久目标便找到机会准备将他一口吞下，当然这都在男主的预料之内，冷却正好结束发动格挡抵消攻击，至于白兔的大招也充能完毕。
紧接着受到坠落伤害，扣除八滴血。但他以为鲨鱼被消灭了就没太当回事，结果系统没显示成功击杀，而且目标又潜入地下不见踪影。忽然脚下的泥沼开始剧烈震动，脚还拔不出来，被固定在原地。回想起白兔说过目标会从地下突然发起攻击，男主火速将他丢到一边，防止团灭。这一刻没有直接挂掉的男主很懵逼，虽然受到的伤害只有五点，但以这个高度摔下去肯定会下线。根据系统介绍，该领主在残血的状态下会发动特殊攻击，潜入底下随机挑选一名幸运玩家用鼻尖顶飞，若血量和护甲不够高基本会摔死，所以才推荐两人或以上的组队讨伐。而对于新手独狼玩家来说，这简直就是噩梦。男主本打算让白兔向自己释放光刃减缓下降速度，但在这游戏中被队友攻击同样会扣血，除此之外已经想不到别的破局之法，最终男主只好放弃思考，等待下线。转眼间双方都出现在鲨鱼的头顶上，同时下坠的动能也保留了下来，原本可以使出从天而降的脚法，只可惜身体颠倒了，只能给鲨鱼来一发头锤。好在伤害不低，足以将残血的目标收割，按理来说男主会跟他同归于尽，但关键时刻超高的幸运值发挥作用，强制抵消致命伤，保留一滴血。勉强通关后，他们继续朝着沙德雷玛前进，只要在那里完成定居，那么他就能安心的去攻略副本。不过避免引起骚乱，男主还得想方设法将白兔给藏起来，而身为兔之国公主的她浑身是宝，恰巧有一件用于伪装的魔导具。びっくりしたですわ。これなら怪しまれずに町に入れるって寸法ですわ。男主只是多看了一眼就差点变成福瑞控，紧接着白兔又变了回去，只因使用该魔导具是很消耗魔力的，他顶多只能维持五分钟，虽然有点短但也不是不行。为了保险起见，等到达到入口再变身。大约两分半钟后，男主两人顺利来到沙德雷玛城外，正当要进入时，他的着装方面引起卫兵的警惕，先不说穿着条裤衩在外面晃荡，凭这一堆纹身就感觉男主非常可疑。在即将陷入僵局的时候，白兔直接来一套嘴遁，把他的经历魔改成诗歌，滔滔不绝地描述着，结果这套操作就算 NPC 都受不了，于是当作啥事都没发生放他们通过。不过此刻男主发现有许多玩家的目光都投向这边，仿佛早已认识自己一般。その格好あなたが三楽ね。どちら様で。暂且把剧情拉回两个半小时之前，在没经过允许的情况下，妹子把他们的照片发到世界聊天频道上，却不料惊动了许多顶级玩家。毕竟该游戏能养的宠物只有一些阿猫阿狗，而且男主身上的纹身也很不对劲，在捏脸设置中可没有随意上色机制。经过一堆热心网友的调查，这是被吕卡翁下的诅咒，同时也是获得认可的证明。然而却不明白是怎么弄到手的。此刻阿修罗氏族的首领发言，打算蹲点埋伏男主，迫使其说出秘密。至于阿修罗会的名号早已臭名远扬，他们最大的爱好就是猎杀玩家。从信息中了解到杀人犯会被通缉，若是击杀成功就会爆出全部装备，所以有许多赏金猎人都在关注着他们的动向。时间回到目前，越发变态的白毛追问男主是怎么把致命兔变成宠物的。这一刻男主装疯卖傻都失去了作用，他很快便意识到情报遭到泄露，要是说出传说级副本的事情肯定很糟糕。忽然他们都察觉到一股杀气，紧接着一名女性玩家挥剑偷袭，而对方口中还说着男主在其他游戏中的昵称。一听到革命骑士那几个字，他瞬间猜到对方的身份。这个社恐少女是真牛逼，她本身喜欢男主，可因为太羞涩，平日里都没能交流上一句，因此她选择爆肝两年半国民级神作游戏，靠着坚持不懈的毅力收集了一整套神装，成为游戏圈内无人不知的顶级大佬，想着以这种方式建立共通点。直到这天，男主刚入坑没多久，却被四名高级玩家杀手围攻，正好赶到的少女见状怒气值瞬间暴涨，当即掏出40米的屠龙刀上去来一发大招。斩击波状伞。说到这，突然冒出来自称亚瑟的玩家，曾经男主玩过一款叫圆桌骑士的垃圾游戏，最屎的地方在于物品暴率极低，光是采摘几颗低级药草就要花费半天时间，直到有些玩家发现能够抢劫他人物品，于是所有人都开始厚颜无耻的展开掠夺，新手想要在这游戏中立足几乎不可能。然而却有个女玩家靠着骗术掌控了王国，大多被洗脑的纷纷成为忠实的仆从，在他的指挥下更加肆无忌惮的烧杀劫掠。至于幕后黑手正是铅笔骑士，而男主跟好基友联手一路杀到对方面前，甚至吐槽
朝对方设的陷阱泰尔系。不过在二打一的情况下，最终结局却是平手。回到目前，亚瑟原先就是个职业玩家，如今又有等级和装备上的压制，没有外挂的男主丝毫看不到胜利的希望。此时他态度极其嚣张，恃强凌弱的同时还要让男主对他感恩戴德。男主一眼看出这武器上面是带剧毒的，哪怕被刮一下可能都活不了。不过这时亚瑟停止了进攻，开始讨论起男主的等级居然能避开他的招式，而一旁白毛惊讶的张大嘴巴，只因他认出亚瑟是阿修罗公会的二把手，被其他玩家称作废人狩猎者。但就在这时，艾姆路的变身术即将失效，一旦被白毛发现可能跑都跑不掉，而男主还被对方压制着根本无法脱身。亚瑟表明来找他的目的是代替首领传达口信，当前男主只有两个选择，直接公布带有独特事物的情报，或者被不断的追杀直到公布为止。被威胁的男主越是恼火，而且还感觉他们首领就是个傻逼。男主很清楚以自身实力是做不到反杀的，可每当要逃进城里时都会被他拦截。回想起亚瑟刚才有说过，官方针对他们猎杀玩家的形式做了调整，导致亚瑟近期很难得手，所以男主猜测城镇内部是和平地带，只要出手就会受到惩罚。可即使被看穿了，他依旧不慌不忙，反正男主是不可能越过他这条线的。不过目前更糟糕的是艾姆路已经撑不住了，而察觉到异常举动的白毛逐渐靠近，刚触碰到的一瞬间变身突然解除，等烟雾散去，可爱的白兔就出现在手中，下一刻他整个人变得疯狂。听到声音，男主才反应过来忘记了重要的事情。よく言うぜ。要知道一个新手面对99级的高端玩家为何没被秒杀，除了对手故意放水基本没别的原因。趁着亚瑟被一脚踢开，听到呼唤的白兔立刻跳到男主身上撤退。至于白毛跟亚瑟不是一伙人，没想过硬抢，只希望能跟艾姆路拍张合照。意识到是个好机会，男主便表示若他们能平安逃过一劫就考虑一下。白毛很快明白了男主的意思，紧接着发动技能阻挡亚瑟追杀的脚步。白毛声明男主的生死他不管，但要是伤到可爱的兔姐是绝对无法容忍的。ここで死んでジャイアントキリング。男主见状才刚松了口气，可万万没料到亚瑟带了同伙，每个都是职业的玩家杀手。这一幕让男主当场怀疑人生，一次性出动那么多杀手可真是看得起他。而男主却不知还有反转，现实中暗恋他的少女已经来到不远处，随即掏出能够秒掉大蛇的屠龙刀，一刀落下，杀手的血条直接清空。众人见到这突发状况都被吓得不轻，不过杀手很快认出他是最高火力工会的，只有男主对各大工会的信息一概不知，以为面前的玩家也是来找自己麻烦。ようやく会うことができた。ヒズトメ君。时间回溯到两个半小时之前，为了跟男主打好关系，他一刻都没放弃寻找。但此时工会长姐姐发来邮件，需要他去招揽一个戴着鸟头套不穿衣服的玩家。当得知对方 ID 叫杨乐，少女立即给自身叠加十层 buff， 火速赶到现场，于是就发生了一刀将杀手腰斩的场面。少女心想这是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只要展现实力保护男主安全，或许就能加到好友互相聊天。不过在这之前，白毛一上来就使用逼格拉满的技能，这招看似威力很大，且全部打在亚瑟身上，只是他根本没料到伤害全部被对方吸收到了胸前的位置。由于之前就被缠上过，所以亚瑟很了解咒术师的攻击手段，会在对手身上下各种恶心的诅咒，所以他一直带着报应的稻草人，作用是捏爆之后可将诅咒反弹给施术者，由此白毛则会死在自己的手上。这时后方因少女的登场扬起一片灰尘，亚瑟感觉凭那四个杀手应该解决不了男主，只因刚才与其过招就测出他的含金量很高，那战斗意识在这游戏中会成为他最强的武器，到时再加上男主的好基友，那个计划或许能够实现。但此时看到最高火力的副会长都出现了，亚瑟兴奋地张大嘴巴，感叹选择来找男主真是一个正确的决定。可还没挂掉的白毛表示打中了五次。这个女孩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偷偷打造的满级游戏账号竟有朝一日给她带来了脱单的机会。得知现实里暗恋的男生正在和她玩同一款游戏，并且此时还在被一群红名玩家围攻后，于是没有丝毫犹豫的她选择重拳出击，不仅一击就挡下了四个高端玩家的杀招，并且同时还直接瞬秒敌，颇有些一夫当关万夫莫开的架势。然而这一幕却把男主看懵逼了。就在他疑惑对方是敌是友时，旁边的战场却让他看到了生机。原来白毛有一招可以同归于尽的杀手锏，只有在 HP 在个位数的状态下才可以使用，而失去报应稻草人的紫毛已经无法再反弹咒术，只能眼睁睁的被白毛给一招带走。
眼见最难缠的紫毛挂掉，男主也不再想盔甲男是谁了，此时不走更待何时。在意识到这是一个绝佳的逃跑时机后，他毫不犹豫就蹬鼻子上脸，在对盔甲男说了一声抱歉后，然后便潇洒的一跃而去。这一幕不仅让小林懵逼了，旁边的红明玩家也傻眼了，但男主一旦进入城镇，他们就没有了再刺杀的机会。在意识到必须要阻止后，却不料刚才的大佬竟又给了他们一击。虽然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但看到这里男主才知道了盔甲男是影，不过此时却并非认识的时候。在记住了此人的名字叫赛卡后，他便火急火燎地跑进了城镇，可殊不知的是，此时小林的内心却是久久也无法平静。而这一幕也让红明玩家懵逼了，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傻着不动的盔甲男却让他们意识到了这是个报仇的机会。可没想到才刚要动手，然而不出意外却发生了意外，殊不知此时小林却是比他们还要愤怒。虽说面前几个倒霉蛋给了他表现的机会，可也正因如此，此时的状况让他没办法进一步与男主认识。ここからは八つ当たりです。じゃなくて八つ当たりだ。与此同时，另一边回到城镇的男主当即便又传送来到了兔之国，毕竟这个地方是专属于他的独特剧情，这也意味着现在他处于绝对的安全。不过没想到的是，紫毛却给他发来了消息，而目的则是想约他见面聊一聊，但并不是在现在这款游戏上，而是之前两人一起玩的那款分组。虽说有着前车之鉴，紫毛刚才还想将他给干掉，但毕竟不是在这款游戏上见面，出于好奇男主选择了答应。不过在此之前，他却想先体验一下独特剧情，之前霸修有说过要亲手锻炼他，男主很好奇 NPC 的锻炼究竟是什么。好在虽然此时霸修有事外出，但他却有将方法告诉过艾米露。原来所谓的锻炼就是在竞技场里战斗，男主需要在这里打败十只魔物，但除了致命系武器以外，其他的都不能使。不过这不用说，男主也不照做，毕竟不能穿防具的他有也仅有这把武器。对于这次的试炼，他自信满满，他要在这里偷偷变强，然后出去后惊艳所有人。可想是这样想，当第一只魔物出现后，男主就懵逼了。原来第一轮的魔物名叫多数派猎犬，一次必定同时出现五只以上，这种设定很犯规就算了，关键猎犬的平均等级还是65级，要知道他现在也不过才30级而已。虽然刚开始就挂了，但好在玩家的好处就是可以不死，这也意味着他可以不限制次数来挑战，而不知不觉也已经是第7次挑战。多次的被群殴也让他摸索出了怪物的行动模式，这些猎犬真正棘手的地方并不在数量或者等级，而是在于完全协调一致的合力攻击。但也正因如此，这其中也一定有着负责指挥的首领，只要找到他就可以打乱猎犬的节奏。而很快其中一只便引起了男主的注意，看到这只待在安全地带只负责飞，他顿时就意识到了这是指挥官。在毫不犹豫的用螺旋刃攻击后，怪物的反应也证实了男主的猜测，没有反击却是慌乱的逃跑。虽说其他猎犬也马上围了上来，但没有组织却不过是一盘散沙，男主手起刀落就砍飞了一片，不过没有急着补刀，当务之急却是先全力干掉指挥官。虽然他每次的攻击都是刮痧，但在多次暴击后也终于得偿所愿。在失去了首领的存在后，没有指挥官的猎犬却只不过是一群乌合之众，男主很快就完成了这次的挑战，接下来则是第二轮，对此他别无所求。次も複数体じゃないだろうな。次はちゃんと一体ですわ。搞了半天还是等于要打多只，第二轮的怪物除了熊还要打出手。不过有了打猎犬的经验，经过多次摸索，男主也很快就完成了，而接着也如法炮制。虽说接下来的怪物各有特色，但好在每次也终于不是打负数了。就这样一轮接一轮，男主很快就一连打穿了9轮。但纵使经过如此多的越级挑战，他的等级也不过才上升了1级而已，而其中的缘由还要多谢他经验减半的项圈。在心里闪过了无数只神兽后，男主也只能强忍着继续挑战。可就在他准备开始第10轮时，不曾想霸修却出现了。在赞赏男主这么快就已经打倒了9之后，他表示现在时机正好，此时的他刚好抓来了一只怪物来换成男主第10轮的对手。可与其说是正好，男主却明白这不过是打倒第9之后所设定好的事件罢了。但结果无论如何，这也说明他要面对的第10只怪物极为特殊。而当看到后也不出所料，样子既非人类也非魔物。听霸修所言，面前的怪物是很久很久以前不惜跟树木合体也想苟活下去的蠢蛋之一。由于凭现在的实力男主还无法达到，所以这次通关的条件由他而定，那就是在直望树魔的攻击下存活5分钟。男主本以为这不过是小菜一碟，毕竟这也意味着他光靠躲避就能通过，然而现实却给了他当头一棒。此时魔物发动的攻击让他有些猝不及防，毕竟正常来讲但凡攻击都需要抬手动作，然而这个怪物却没有，不仅发动的方式特别诡异，并且攻击的招式还极为灵活。虽然有些难缠，但作为变态的男主却很快就享受在了其中。只是他不知道的是，3000万人を超えるシャンフロのプレイヤーの中でこのモンスターと戦ったのはサンラクが初めてだった。サンラクがそれを知るのはずっと先のことである。这个男主怎么也没想到，自己才刚玩一款游戏就要与120级的魔物对斗，明明是触发了隐藏剧情，可他却无福消受。30级的他何德何能能挑战成功？虽说通关条件被改成了只要存活5分钟就算胜利，但关键却在于这个魔物的实力极其变态。作为一个玩了无数款游戏的大神，他有想过出其不意的完成反杀，只要期间靠不断的躲避，就算攻击不够，他也可以靠不停的刮痧来磨血。然而偏偏这个魔物就免疫物理伤害，首先就把他唯一的攻击手段给封死了，而更可怕的是之后才是正题。本来以为魔物的攻击手段无非就是两种，虽然对方所发动的树根攻击几乎毫无争
声障，同时夹杂的锁链也令人防不胜防。但更棘手的却是境翼有空档，魔物还会突然穿插着魔法攻击，更是随着时间的流逝，他所释放的魔法种类还会越来越多，什么火系冰系都是信手拈来，似乎没有他不会使用的魔法。虽说男主依旧还能做到片叶不沾身，但他却无法做到像以往的游刃有余。在精神如此频繁的高度集中下，慢慢的他也生出了一种疲惫感，如果此刻能够休息一会就好了。どうせ死んでもペナルティないし、別に。おっと、何負ける前提で考えてんだよ。いつからだ、そんな風にひよったのは。在想到这里的瞬间，男主的思绪像走马灯一样回放。从第一场战斗得知自己要对付十只魔物开始，他好像就误入了歧途。一开始他竟不觉得自己能将十只魔物都打败，而是第一时间居然想退缩。打挖泥者的时候也是一样，他不但轻易的就放弃了，而且在艾姆露的帮助下才打倒了 BOSS。 可现在想来，他又何尝需要别人的帮助，他竟在不知不觉中就变得懈怠又散漫，奋作玩的太多也不是好事，连着精神也跟着一起奋下去。也是想到这里，此时男主的动作顿时焕然一新，不仅轻松随意的就躲开了魔物的攻击，更是在躲避的同时，他与魔物的距离也在不断拉近，没一会就到了一尺之隔。然而男主的目的却不是进攻，在佯装攻击的同时却是左脚一蹬。没错，他的目的是魔物的法杖，对方是能免疫物理攻击没错，但却不代表武器也行，他没事抢个法杖总不过分吧。男主很好奇，当魔物失去武器后会怎样，会不会连魔法也不能使用，看到魔物顿时就慌了神。正当男主以为猜测成真实，可没想到这一针不要紧，这却反而让魔物直接开启了暴走模式。虽然无法使用魔法，但树根的攻击却变得更加频繁了起来，比刚才的动作至少要灵活了 2.5 倍。此时距离战斗结束只剩下一分钟，尽管惊险，但男主却依旧充满了自信。就在他决定就这样拖延到结束时，却没想到下一秒面前竟出现了一堵树墙。也正因这一个分神，男主被魔物的锁链给缠住了。好消息不是直接秒杀，坏消息是他受到了三种异常状态的伤害，其效果甚至还要大于路卡翁的刻印。这下子他完全是躲无可躲。但眼看着魔物这么想要法杖，千钧一发之际，男主灵机一动，下一秒就将法杖抛飞到了空中。而魔物的反应也不出所料，攻击拐了个弯便想要抓住天上的法杖。此时距离战斗结束还剩下15秒，魔物不仅拿回了武器，还是暴走状态，再也没有比此时更糟糕的情况。可看到这里，男主却笑了。本当に取りに行くやつがあるか。そのまま殴るなりなんなりでお前の勝ちだったのに。頭硬そうだもんな。気だけに。然而只嚣张了两秒半，下一秒男主就说不出话了。五分钟的时间已过，可他怎么也没想到魔物依旧向他发起了进攻。男主顿时整个人都不好了。就在他以为是自己的过关方式不被承认时，おいらが勝手に決めた条件だろうな。ギリギリだがよしとしようじゃねえか。男主惊讶的倒不是魔物直接被秒了，而是深深的陷入了自我怀疑中。要知道霸修刚才使用的可是物理攻击，可那只魔物明明免疫才对，但不等他想通是为什么，霸修就给出了解答。原来其实男主离真相只差一步，免疫物理攻击同样也是一种魔法，在失去法杖的那一刻，魔物也同样会失去保护。但结果无论如何，男主也算是成功通过了挑战，而奖励便是认定其为库之国的荣誉国民。听到这个称号，艾姆露便开始了欢呼。可光是称号又有个屁用，他想要的稀有道具去哪了？也是这时霸修才想起自己忘了一件事，随着响指一动，男主限制经验的项圈便消失了，然后就没有然后了。显示男主已经通过了独特剧情后，霸修便随之离开了。搞了半天等于还是没有。就在男主整个人都不好时，系统却突然又弹出了一个任务，上面显示是否要现在开始独特剧情 EX。 原来这个任务还有着后续，但这也正说明了他刚才的奖励还真的是只有个称号。再忍着看了下任务详情后，男主放弃了。结果又是一个推荐等级为80的任务，越级挑战也不带这么频繁的，他打算等级别升上去后再去探索也不迟。当务之急是先前往游戏里的下一个城镇，不过同时又迎来了一个问题，要知道他现在的这个样子已经暴露出去以后，毫无疑问又会因独特剧情被玩家给盯上，必须得先伪装一下才行。可路卡翁的诅咒却不是盖的，不能穿防具就算了，他只要出去光靠这个纹身别人就能认出来，唯一能更换的只有他的鸟头，但遮掩不住他的身体也只是徒劳。可刚想到这里，没想到艾姆露却给了他一个主意，原来他知道有一物正适合现在的男主，没有丝毫的犹豫，很快男主就跟着他来到了一个地方。而来到这里才发现此处竟是兔子府邸的限定商店，老板是艾姆露的弟弟艾公路，是个周游世界各地的商人，不仅在兔之国也会在人类的城镇贩卖，手上有不少好东西。而艾姆露所要介绍给男主的则是一个头套，一开始男主还很期待，可当戴上后他就傻眼了。いやよろしくねえわ。なんだこの装備。これルカオンの呪いは隠せるけどさ。早くさ、大声出すと目立ってしまいますわ。もう十分目立ってんだよ。男主便打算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然后前往下一个城镇。但有些不同的是，这次他却有三个去处，就跟有些游戏开局要选择阵营一样，需要深思熟虑才能决定。一个是通往佛斯冯歇的树海窟，一个是通往费巴尔的火山口湖，一个则是通往仙贝德的神话时代遗迹。艾姆露推荐男主去费巴尔的火山口湖，可男主却想也没想就拒绝了。首先将 NPC 的建议给排除，然后再将一听就会很多人感兴趣的神话时代遗迹给排除后，那么留给他的也就一个选择了。就在男主准备朝树海窟出发时，这时艾姆露却看见了一个熟悉的人影。人？
男主发现了躲在一旁偷偷看着自己的最高火力。看到对方出现的一瞬间，男主彻底懵了。那个人在男主逃离玩家追杀的时候出现的，好像是叫最高火力。此刻的他只有一种不好的预感，莫非是为了报仇而来的？见状，他立马拉着艾摩尔逃跑，开始在城市中飞快地穿梭着。而与此同时，之前那帮追杀男主的赏金猎人也正好在城市中发现了男主的 ID， 立马追了上去。男主在房顶上飞快地奔跑着，女主则是在地面不停地追逐。此时此刻，男主彻底无语了，什么时候又突然冒出了这么多人？这样子，他只好直接前往下一个区域了。于是乎，男主立马朝着神带的铁遗迹方向跑去。艾摩尔却非常疑惑，男主不是要去万紫千红树洞吗？走这边的方向是去神带的铁遗迹的。男主解释，这叫虚晃一招，要是直接往他们要去的方向跑，不就暴露了吗？只要对方跟丢一次，他们就会守在错误的城镇门口。要想要骗人，就至少要准备像是谎言的谎言、像是谎言的真相和像是真相的谎言三个选项。虽然这也是男主从潘希尔宫那里现学现卖的。就在男主以为扰乱计划完成时，发现最高火力竟然没有被他挣脱，紧紧地跟在了他的身后。男主直接吓尿了，为什么这样都会被追上？难道这家伙并不是一个头脑简单的甘地？而最高火力则是默默地发出了一个好友申请，并羞涩地说道：“让我们从朋友开始做起吧。”听到这话，男主直接愣住了，声音怎么这么小？而且仔细听，似乎还是个女孩子。所谓的好友系统是玩家在游戏内友好的证明，好友申请就是表明希望建立友好关系的意思。成为好友的玩家，互发邮件会变得很简便，除此之外还会增加很多其他的便利功能。可男主却不知道为什么会是自己，是什么制造破绽的技巧吗？不对，如果这个人真的对自己有恶意，他现在已经被对方砍成两半了，那就是想先和自己搞好关系，然后等自己主动把情报分享给他吧。这个最高火力没有被自己完美的佯攻欺骗，说明他是一个很有洞察力的人，这其中肯定是有什么猫腻。毕竟男主可是一个阅人无数的老玩家，既然如此，他就接受对方的挑战，答应他的好友请求，之后再反将一军。看见对方接受了自己的好友请求后，小林直接乐开了花，因为他终于加到了男主的好友了。之前跟丢男主的时候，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虽然是他瞎猜的，不过还好选了海树窟。此时小林支支吾吾地说道，如果不介意的话，他可以帮男主攻略副本。男主猛地一怔，帮自己，果然是想先卖人情给自己，然后等时机成熟后再打探情报吗？男主只好解释，自己不太喜欢让等级高的人带自己轻松通过。听到这话，女主显然有点失望，但立马附和道，说的也是，这样子的话就降低了游戏的乐趣了，自己还真是多管闲事，既然如此就好好加油吧。他只好和男主道别。男主此刻却感到有点奇怪，对方竟然这么简单就放弃了。不过男主也不愿意多想了，就当是有遇到了个通情达理的旅卡翁了，先去转换一下心情吧。看着男主渐渐远去的身影，小林突然松了口气，和他一起的女孩子没有玩家名，看来应该是 NPC。 不管怎么说，他终于加上男主的好友了，终于有了些许进展了，这是成功路上的第一步。等男主离开城镇后，兔子也变回了原来的样子，他也脱下了完全没用的伪装，通过隧道来到了这个万紫千红树海窟。这里存在着许许多多的昆虫类生物，有采蜜的花蝴蝶、帝王蜂、工蜂、拟态螳螂、四角甲虫，各种各样的生物让男主乐开了花。果然新的区域就是会让人心情激动。此时飞来了一只蜜蝴蝶，这大肚子让男主浮想联翩，拜托掉一点之前的道具吧，之前男主补充了不少道具，现在正缺钱呢。下一秒，男主直接向着蝴蝶冲了上去，一刀却直接挥了空，没想到肚子这么大，动作还挺快。不过说到底，也就是蝴蝶的速度。刹那间，男主直接给了蝴蝶致命一击，随着这一击划过，一个蜜袋掉落，和男主预想的一样，只要不伤到肚子就会变成可以获得的道具。贮藏蝶的蜜袋可以食用也可以投掷，这个可投掷的特性让男主感到有点意思，既然如此，就保持这个势头不断收集战利品吧。此时此刻，男主正在和艾摩尔刷怪，为此男主还专门准备了小李飞刀，虽然小刀是消耗品，但对于男主来说是宝贵的远距离攻击手段。用飞刀发现了拟态螳螂的位置后，男主立马向着螳螂冲了上去，一击突刺狠狠地刺了上去，并大喊赶紧变成素材吧，只要拟态之后发动奇袭就没有问题。此刻的男主已经收集了很多道具了，看进度还不错，不过还有没打过的怪。就在这时，男主所处的地方突然开始震动，往下一看，居然是一只巨大的甲虫正在战斗，而它的周围飞满了蜜蜂。之前男主就很在意这只虫怪，此刻的他似乎正在帝王蜂的地盘上吸食树叶，那对方肯定是要生气的。而帝王蜂的女王蜂居然也在现场，他命令身边所有的工蜂向着甲虫冲去，不断的攻击甲虫坚硬的外壳。男主立马开始了他的解说，四角甲虫对他们的蜂针不屑一顾，胜利的女神会对哪一方露出微笑呢？随后他将麦克风蘑菇交到艾摩尔的嘴边，可艾摩尔却并不是很会解说。男主表示，这种时候只要说连我们都无法预测这一类的话就行了，主要是情绪要到位。看着双方的战斗，男主解说的越来越激情，而艾摩尔却因为不会解说显得有些伤心。此时此刻，甲虫一跃而起，直接冲向女王蜂，一击暴击直接狠狠地命中女王蜂，直接把她给干掉了。至此胜负已定，四角甲虫对射程范围内的女王蜂发动了一招飞行冲刺，逝去女王蜂的群蜂开始分散，而接下来甲虫便可以肆无忌惮地吸食树叶了。而就在这时，这只甲虫似乎是注意到了一旁的男主，直接就向着男主冲了过来。男主直接无语了，他可不记得之前惹过对方。就在这时，男主想起自己之前打怪掉的蜜袋，他决定试试看。于是男主把蜜袋扔到了一旁的螳螂身上，甲虫看到了直接将螳螂碾碎，看来对方的真正目的确
确实是命。而接下来便轮到男主发挥了，在与帝王峰战斗的过程中，他的装甲上出现了许多裂痕，完全没有道理不善加利用。于是乎，男主对着伤口就是一顿连环劈砍。就这样，男主轻松的渔翁得利。虽然趁人之危有点狡猾，但是在弱肉强食的世界，这是唯一的法则。而接下来男主要面对的便是这片区域的 BOSS 了。把速度锻炼到极致究竟有多牛逼，这个男主会告诉你答案。利用速度加速技能，竟然能够在蜘蛛丝上随意行走。面对要三个人以上才能打倒的区域 BOSS 皇冠蜘蛛，男主竟然表示自己可以轻松的无伤通过。不仅如此，男主在出门买食物的时候，竟然遇到了在游戏中一直暗恋自己的小福。もしよければ一緒に。啊，ごめん、メール。就在不久前，正当男主准备进到房间的时候，发现其他玩家正在挑战。下一秒，一个东西突然从树洞中掉了出来，原来是刚刚挑战失败的玩家。此刻的他非常不服，正想杀回去，可随之而来的一击彻底将其秒杀，男主只好在一旁默默地为其祈福。而在这个玩家被干掉后，就轮到男主挑战 BOSS 了。他让艾摩尔站在旁边解说，他决定一个人无伤干掉这只皇冠蜘蛛。首先，男主利用树洞里面的藤蔓飞快地向上爬去，作为近战选手，不接近 BOSS 根本无法输出，可越往上蛛丝就越是密集。就在这时，上方突然落下来了一块巨石，见状男主连忙发动新技能一艘跳，给自身增加跳跃的距离。利用一艘跳提高的机动性，男主很快就跳到了巨石的上方，可由于惯性的原因，男主眼看就要撞上蛛丝，见状男主立马用手抓住了蛛丝，然后来了一个大幅度的摆动，稳稳地跳到了蛛丝上面。蜘蛛丝这种东西越靠近中间位置，纵向蛛丝粘性就越小，男主利用这个机制靠着蛛丝和落下来的杂物高速地往上接近，很快他就来到了皇冠蜘蛛的面前。一见面，男主就是一发环形斩，直接砍断了皇冠蜘蛛的右脚。紧接着又一招冲刺斩，切断了皇冠蜘蛛的左脚。此刻的 BOSS 瞬间失去了平衡，男主开始思考，从这么高的地方掉下去应该会受到不少伤害吧。可就在对方即将掉下去的时候， BOSS 竟然从尾部突然喷出了蛛丝，见状男主立马掏出了飞刀扔了过去，这下皇冠蜘蛛彻底失去了附着点，整个蜘蛛直接摔了下去。从高处掉下虽然可以造成不少的伤害，但还不足以致死，皇冠蜘蛛很快又重振旗鼓。此时男主发现蛛丝上面附着的木头和石头，认为这个也许能够派上用场，并露出了奸诈的微笑。随后男主砍断了所有的蛛丝，刹那间所有的杂物全部掉了下去，狠狠地砸在了皇冠蜘蛛的身上。一旁的艾姆路惊了，这样就真的可以无伤通关了。紧接着男主立马乘胜追击，再次来到了皇冠蜘蛛面前。只不过是一只蜘蛛，如果不能正常地干掉它，还怎么挑战夜袭之旅卡翁。就这样，男主顺利地干掉了皇冠蜘蛛。此刻男主一脸装杯，说是无伤还真就无伤过关了。就在这时，他突然收到了一封邮件。与此同时，在香格里拉的另一个地图中，出现了一个强者，仅用一拳就将区域 BOSS 给秒杀了，而此人正是男主在另一个游戏中的好友追加煎鱼。没想到在这个游戏中居然是个可爱的妹子。第二天，男主和煎鱼来到了圆桌骑士这款游戏集合，玩家杀手铅笔战士也没和他们废话，直入主题。这次召集两人的目的就是要讨论如何击杀特殊怪。守墓人维扎卫门一听到是特殊怪，男主立马激动了起来，对方说的该不会是和夜袭旅卡翁同一个等级的怪吧。亚瑟告诉二人，没错，他就是香格里拉边境里的七大最强种之一。可男主却怀疑他们的实力，就凭他们三个人真的有胜算吗？毕竟关于守墓人的情报他们一无所知，用人海战术是不是会好一点？可亚瑟表示守墓人有个特殊的机制，玩家人数越多，守墓人的血量和攻击力就会越高。男主不理解亚瑟为什么要邀请自己和监狱，毕竟他们才刚刚接触这个游戏，如果想找强力输出，满级的最强火力不是最好的选择吗？亚瑟严肃地表示，那根本不是等级的问题，消灭守墓人需要的是操作和技巧，所以说分作猎人和职业玩家才是最好的选择。听到对方都说到这个份上了，男主和监狱也答应了下来。不过既然想让他们参加，对方就必须把情报都说出来。而此时此刻，男主正从便利店走出，他刚买完这两周要吃的食物。而就在这时，最高火力小林居然出现在了他的身边，羞涩地和他打了声招呼。男主直接愣住了，他记得这个女孩是去年和他同班的，好像是叫斋鹤林，可他不知道对方为什么会在这里。小林羞涩地表示，他听真姐说对方也在玩香格里拉边境，而自己正好也在玩这个游戏，所以如果对方不介意的话，他想和男主一起玩这个游戏。而就在这时，男主的手机正好响了，居然是铅笔战士发来的消息，并让男主快点上线。见状男主也顾不上和小林聊天了，立马冲了回家，选择上线。せっかくだし、サイガさんのプレイヤーネーム聞いとけばよかったな。上线之后，他发现艾摩尔直接出现在了他的眼前。随后，他告诉了艾摩尔自己决定去挑战守墓人维扎卫门。一听到这话，艾摩尔直接吓得跳了起来，立马冲了出去，准备将这个消息告诉自己的老爸。这让男主想起了之前和亚瑟谈话的内容。男主当时表示自己还有一个问题没解决，那就是男主现在正和艾摩尔组队，而亚瑟则是建议男主先解散队伍，因为在香格里拉中 ，NPC 一旦死了就不会被复活了。
香格里拉边境最新一话炸裂来袭，男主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只是在兔子首领之前美言了几句，没想到兔子首领就要为他亲自打造传说武器。要知道兔子首领还有一个身份，那就是锻造师。在香格里拉中锻造技术分为很多级，而他的身份居然是最高级的神将。没想到男主无意中触发的特殊剧情居然能获得如此之牛逼的传说武器，这运气简直是离了个大谱。ボーパルチョッパーはここに真なる名と姿を得た。その名も渡月上弦、そして渡月下弦。在兔子首领知道了男主要挑战守墓人这件事后，立马对男主进行了劝说，让男主不要去，毕竟送死可不是致命之魂的体现。就在对话的过程中，男主利用夜袭之旅卡翁的诅咒效果，居然获得了隐藏的情报。守墓人维扎卫门是一个对什么事情都特别认真的人，曾经的他被一个谎言欺骗，从而失去了他的妻子，结果现在已经成为了不老不死的存在。要是有人能击败他，并且让他去黄泉和妻子团聚，那便是最好的。眼看男主心意已决，执意要去挑战，兔子首领也决定不再阻挠。随后他让男主跟自己来，他决定稍微助男主一臂之力。紧接着他带着男主来到了兔子锻造屋，出来迎接的是兔子首领的大女儿比拉克。男主有点无语，怎么又是艾姆路的兄弟姐妹？难道说这个国家的所有兔子都是首领的孩子吗？就在这时，兔子首领将男主的武器拿了过来，并表示要为其进行真话。随后他询问男主手上有没有顶级的素材，男主翻找了一会，从背包里掏出了一块四角甲虫的壳。男主表示这个甲壳可是能够扛住帝王峰毒针的存在。兔子首领打量了一番，觉得这个素材还不错，于是大手一挥，正式开始锻造。一旁的兔子表示，男主的运气还真好，老爹最近几年都没拿过锤子。原来兔子首领还有另外一个身份，那就是锻造师，而他可不是普通的锻造师，只有锻造技术达到登峰造极之人才允许称为名将，能够打造失传的神代武器则被称为武将，而能将这两者修炼到顶级的就是神将，就是兔子首领的身份。换句话说，兔子首领就是力与无人能及的巅峰锻造师，伴随着他的每次敲打，都会浮现出一个魔法阵，然后都会被武器所吸收，这便是真化。所谓的真化，就是读取武器在战斗中的记忆和经验，将其打造成更合适的形状，变成其真实姿态的高超技术。被冠以致命的武器会记住强者挑战的过程，迄今为止男主所有的战斗记忆他都能混合在一起，并且他的外观也会随之改变。跟夜袭吕卡翁所战斗过的武器究竟会变成什么样子，还真是让人期待啊。兔子首领一边敲打着，嘴里一边哼起了打铁之歌，火花四溅，铁是黑暗，挥舞锤头，铁在歌唱。在兔子首领的歌声中，武器被彻底重铸，剑的光芒照亮夜空，交错辉映，划破黑暗。就这样，兔子首领足足打磨了七天七夜，终于将致命菜刀彻底重铸完毕。兔月上弦与下弦，上面的白色名为上弦，下面的黑色则是下弦。武器中蕴藏着致命兔的魔法，其真正的姿态仍然是个谜团。这是一把双刃剑，上弦在比自身等级高的人战斗时，一旦出现暴击血量就会减少，但会加强下一次攻击的威力。下弦在同一情况下则是回复 HP， 在暴击命中一定的次数后，还会进行合体，其形态就会发生变化。此刻的男主兴奋的不行，想要快点试一下武器的威力。可令他没想到的是，这把武器竟然有属性要求，力量40，灵巧55，纪律55，必要属性合计要150点，可男主加起来才57点，按升一级给5点算，男主到50级之前都没法装备上，男主彻底难受住了。而这也是兔子首领给男主的锻炼机会，但问题是，男主现在就想用的不行。随后男主来到了镇上的某个咖啡馆，来到了与亚瑟他们约定的地点。因为男主迟到了3个小时的原因，让他们二人都十分生气，他们可不会轻易的放过迟到的人。男主立马解释，他是为了推进自己手上的特殊任务，出现了与银之守墓人相关的情报，亚瑟让男主都说出来，这样迟到的事就一笔勾销。就在这时，男主注意到了煎鱼的外观，居然是个萌妹子，还挺心机的，并且名字里还带着煎鱼二字，不如说这才是他的风格。可煎鱼才不想被男主这个奇怪的外观吐槽，男主这个外观可是随时会被路人举报的。接下来几人聊起了守墓人的情报，在知道了守墓人的老不死和活尸的称号后，亚瑟这才发现原来对方的身份是不死族的。就在这时，他突然站了起来，表示自己突然有点事，晚上之前可能要单独行动。男主是无所谓，但他想知道接下来要做什么。亚瑟将一堆装备给了他们，到晚上之前让男主和煎鱼先去神代的遗迹练级，给的装备是一张地图和一个钓鱼竿。正当亚瑟离开的时候，注意到了男主脖子上的艾莫尔，这家伙似乎在装作一个围脖，眼看和对方对上眼了，艾莫尔立马紧张了起来。来た時からずっと思ってたんだけど、三楽君、それは擬態させてるつもりなのかな？虽然没能骗过亚瑟，但是煎鱼却完全没有发现。就在这时，艾莫尔悄悄地说道，自己的耳朵非常难受，能不能活动一下？而这个谈话声也是被一旁的监狱听到，直接给他惊了个呆，没想到手势居然讲话了。原来男主刚刚一直在和艾摩尔玩这家伙什么时候会发现的游戏。在一阵欢乐的吵闹过后，男主和监狱来到了神代的遗迹，映入眼帘的是一个极其巨大的建筑，氛围和别处完全不同，看起来还挺有意思的。神
問題の黒金遺跡か。男人得到了一把刮痧神器，无论对手的防御有多么牛逼，但只要他对着同一个部位不断攻击，当刮到一定次数后就会触发破坏属性，从而略微出手就能造成巨额的伤害。虽说从过程来讲是有一点墨迹，但如果是游戏开局之初就不一样了，越级打怪能获得的经验值可不是盖的。原来就在罢休给他打造过突月后，对方的真传弟子还另送了他这一把刮痧神器，对于用来对付那些防御离谱或者等级比自己高的怪物可谓是不二之选。而刚好巧合的是，紫毛给他说的最适合练等的区域就需要非一般的越级挑战，也就是神话时代遗迹。刚来到这个地方，男主和黄毛就被眼前奇幻的景象吸引注意，可还没等他们打量多久，眼前就忽然出现了一只魔物。男主正要出手，却不曾想黄毛打断了他，显然是想展示自己有多牛逼。这时魔物也突然开始了进攻，只见黄毛不闪也不躲，而硬是用相斥反击接下了攻击。这个技能是相开的特色，只要在恰当的时机使用就不会受到伤害。接着又是一发自信的上勾拳，行云流水间这只魔物便被消灭了。虽说很想说不愧是职业选手，但毕竟这点机操男主也能做到。更让他好奇的却是黄毛手上的红光，黄毛正要开始解释，但忽然却有更多的魔物来袭。不过对此他却丝毫不慌，而是一边攻击一边解释，原来他的职业是修行僧中的拳气师，虽然不能装备武器，但却能使用大量的增益强化，红气就是其中之一，而加点则是只加力量和体质，类似轻装战士的那种玩法。简而言之，就是以会受到伤害为前提的加点。作为一个能扛又能打的女拳，这很符合黄毛的风格。男主正想说说自己的加点，但他放个屁，黄毛就知道是什么味，毫无疑问是力量敏捷特化型的脆皮鸡。哈斯利，貧瘡ラックドッカの興奮戦士でした。ひょひょひょ。ペラペラには変わりないじゃん。接着一路往前，凭借着紫毛给的地图，两人逐渐来到了一个有破洞的区域。先是跳上四角缺损的板块，然后又移动到了地下二楼和三楼之间的区域。男主还真不知道这个路线这么复杂，也不知道紫毛到底是怎么发现的。回想起对方让他和黄毛练等的原因，他就一阵感慨。原来魏札艾蒙作为游戏里的七大最强种之一，一旦和他进入战斗，玩家的等级上限便会立刻降至50级。魏札艾蒙的等级是200，也就是说刚开打就会有强制性的150等级差，所以等级不是问题，技巧才是关键。不知不觉目的地也近在咫尺，根据提示再跳进一个洞口便是紫毛所说的地方。可说着好听，这个洞却深不见底，跳下去如果直接挂了怎么办？正当男主以为是紫毛的恶作剧时，黄毛却自告奋勇地表示要去探路，毕竟让男主一个脆皮鸡先生说出来也不好听。说完就纵身一跃，这潇洒的一幕直接就让艾努露被惊到了。直到两秒半后，男主才明白艾米露说的是谁。见此他也直言黄毛是个男的，但在游戏上这样说似乎也不太对。不过好在这时他灵机一动，简单来说就是外表是女的但灵魂是男的，此言直接就让艾米露懵逼了。就在他感叹大自然的神奇时，这时洞里也传来了声音，虽然男主听得不太清，但兔子的耳朵却不是盖的。等来到下面时，黄毛就在门口等待。原来洞里只是一个很长的斜坡，而这时男主也被这里的景象吸引了注意。原来这就是紫毛所说的炼等区域，泪光的弟弟湖。听紫毛所说，在这个湖里能钓到叫命潮大湖蛇的魔物，只要打倒就能获得大量的经验。可问题在于，这真是能用钓竿就能钓到的玩意吗？不过想归想，两人还是开始了尝试，并且还饶有兴致的开始了比赛。但男主怎么也没想到的是，才刚开始比他就发现自己的钓竿有了动静，显然他的高幸运也不是白加的。正当男主这么想的时候，这时他钓到的玩意也显露了真容，命潮大湖蛇长得不是一般的霸气，就是感觉有点像鱼，当然更准确来说要把感觉两个字去掉。这时黄毛的钓竿也传来了动静，男主本能的就以为还是鲑鱼，毕竟看上去有点小。然而当钓上来时他便惊呆了，毫无疑问这才是真正的命潮大湖蛇。两人都感觉到了这只魔物不简单，但却不是惧怕而是兴奋，其中最兴奋的则是男主，是时候让他的新武器亮相了。话音刚落，他便掏出了一把崭新的武器，这正是那把刮痧神器。回想起这把武器的特性，男主就一阵兴奋，原来香开里有一种破坏属性的设定，一旦被拥有这种属性的武器攻击到，透过破坏的部位便可以造成人为弱点，从而瞄准就能造成巨额的伤害。而最关键的是他的武器还不是普通的破坏属性。正当男主在回想的时候，黄毛却已经与魔物大战了300回合，虽说没有受到伤害，但魔物的防御却令他很是头疼，以他们现在的等级压根就造成不了多少伤害。而此时男主还在回想武器的特性，打造完成时对方告诉他，他的武器更准确来说是能够污染并破坏攻击部位的坏毒，随着多次的击打，当累积到一定程度后，破坏属性就会像毒一样扩散，从而突破敌人的简易抗性，让破坏属性效果更早的出现。而就这样在反复的击打到一定程度后，男主也见准时机让黄毛出手。接下来便没有什么难度，突破防御后对方就是待宰的羔羊。在三人不讲武德的一起进攻后，很快魔物也没有了声息，而也只能说不愧是紫毛所说的经验怪，光是打倒两人就同时上升了4级。黄毛从25升到了29，并且还学会了新技能，就是不晓得是不是连结技。男主压根就听不懂这个名词是什么意思，正当他以为黄毛是不是玩别的游戏玩多了时，空气却陡然陷入了安静。直到2分半过去后，黄毛才忽然意识到这明明就是香开本来的设定。原来当两个技能熟练度达到一定等级后，可以在一个叫特技检定所的设施进行连结，这样一来就能建构出新的合体特技。可明明
初使城镇里的新手教学有教过才对。此言一出，男主直接就傻了，因为他压根就没去新手村。得知此事后，黄毛也是幸灾乐祸，因为特技检定所可是必须的设施，那里会标明技能还差多少就能升级或者是否进化，以及提供技能习得条件等等之类的。除此之外，还有贩售秘传书。不会吧，不会吧，该不会男主连副职业和工会什么的也不知道吧？此言直接就让男主破防了。但现在再怎么想也只是徒劳，他决定先去钓个鱼冷静一下。不知不觉就是一天过去，等紫毛过来时就惊呆了，他怎么也没想到一天下来两人就升了十几级，一个40，一个42。要知道这里虽说是个适合练等的区域，但他却深知魔物的皮糙肉厚。不过想不通，他也不再想了。他之所以过来是想带两人去个地方，原来想要跟守墓的卫者艾蒙战斗，还必须要与一个 NPC 先见过才行。简而言之就是前置任务，只有满月的今天才能见到。Unique NPC， 陶器火の刹那。有这样一个和睦的家庭究竟有多幸福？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兴趣爱好，妈妈的兴趣爱好是养殖昆虫，甚至将甲虫带到了平时吃饭的客厅，妹妹的爱好是穿搭，但男主发现他的偶像竟然是自己游戏中的好友，这让男主有点一言难尽。而父亲的爱好则是钓鱼，常常带着自己的战利品回家。而就是这样一个性格各异的家庭，有着一条规定，那就是每周末都要聚集在一起吃顿饭。虽然每个人的爱好各不相同，但是男主却觉得这是一个幸福无比的家庭，每个人都尊重对方的爱好。而我们男主的爱好自然是打游戏。就在不久前，潘希尔贡带着杨乐和煎鱼来到了一片色彩斑斓的海洋洞穴。他告诉他们，每到月圆之夜，墙壁上的苔藓都是暗淡无光的，如果仔细观察，很容易就能找到一条密道。这一点他也是机缘巧合之下才知道的。穿过一条小道，来到了一片隐秘的区域，一轮圆月高悬，满地都是曼珠沙华和丧失了所有花叶的樱花树。而在这片区域的中央，则是一名穿着现代服装，有着一头长发，身材半透明的女子，名为遥远之日的刹那。在他们来到这里之前，似乎看着远方思念着某人，见几人到来并向亚瑟打招呼。好久不见，桑乐十分疑惑，为什么那个人是半透明的？第一次见到这样的吧，他身上的衣服没有幻想元素，更像是现实世界的款式。难道这是什么旧文明的神代吗？或许这能找到和那个特殊剧情相关的线索。潘希尔贡给莎娜介绍了一下，这两个人都是要挑战维扎卫门的。当他看到桑乐身上的诅咒纹身时，微微一愣，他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身上都是小黑的气息，而且还与灰姑娘的孩子待在一起。随后他让桑乐不要在意自己说的话，这都是以前的事情了，感谢对方让自己想起了美好的回忆。说完这些，他便给男主他们派送任务。EX 从此按向彼岸表达爱意。随后沙奈将维扎卫门的故事说了出来，他们曾经是一对情侣，但是在他死后自己就在墓碑前守护，也不知道过去了多久，当刹那苏醒过来的时候就已经是这个样子了。他并不后悔自己的死，因为这意味着过去，意味着结束，而他现在也不能束缚对方的未来。他在这里布置了一道屏障，将位面的坐标逆转到了里次元，阻止了其他人的干扰。但当月亮消失的时候，这个世界就会出现一道裂缝，让所有人都看到维扎卫门。拜托了各位，请你们让那个人解放吧，沙奈满怀真心的说着。潘希尔贡安慰他说，他对这场战斗很有信心，这次他带来的人可不像之前的软脚虾一样。潘希尔贡认真的表情让桑乐和煎鱼都惊呆了，天哪，这还是当初在联盟圆桌上用绳子把 NPC 国王绑在马车上做诱饵，用水晶灯勾住 NPC 引诱玩家上钩的铅笔战士吗？而现在他却在帮助一个 NPC， 这种感觉就是所谓的人心吗？真是太令人感动了。看着二人在身后如此嘲讽自己，潘希尔贡直接怒了，将二人打飞。你们这么说未免也太失礼了，两个臭小子是不是想切身体会一下满级大佬的暴力啊？レベル上限の暴力を脳髄に刻み込んであげようか。两个人虽然摆出来投降的姿势，但还是嘴上不饶人，看来又变回平时那个无情的潘希尔贡了，一下子就暴露本性了。此时潘希尔贡小脸一红，他偶尔也会想在 NPC 面前耍耍帅啊。莎娜这个名字和他的背景都让他无法置身事外。いいんじゃね？ゲームに本気になる。大いに結構だろ。そうそう。本気で遊ぶから楽しいのさ。というか、プロゲーマーの俺はそれがお仕事なんです。看到这一幕，潘希尔贡露出了会心的笑容。没错，你们两个不也都是笨蛋吗？莎娜也笑了。看来他找潘希尔贡是选对人了。而接下来就是150级的守墓人维扎卫门之战了，七大怪物中的佼佼者，强制150级等级差的高难度副本。本気でやって勝ちに行こう。男主的等级经过这些天不懈努力之下终于达到了51级，也终于可以久违的休息一下了。与遥远之日的刹那对话后，就不停的刷生命潮流横扫巨蛇，等回过神来的时候已经51级，可怜的煎鱼才46级。由于实在困得不行，技能点还没加就下线了。等级上来后，接下来就是技能了，那个结合技能的地方，以后就让艾摩尔带着自己去一下吧。等级不是问题，需要的是更加纯粹的操作技巧，然后就是个人的操作极限。洗漱完后，桑乐来到了客厅去吃早饭。男主一家都有着非常鲜明的个性，母亲是有名的纯吃，甚至将家里
某个房间改造成了南美气候，而他的妹妹是个时尚达人，最喜欢的事就是穿搭，家里也有一间专用的衣帽间。男主看到桌上的时尚杂志封面人物是天音永远，也就是我们潘姐在现实生活中的样子，妹妹对他可是相当的崇拜，毕竟潘姐可是时尚界的女神。而男主却想起了游戏中的回忆，那个 NPC 名字叫莎娜，一个永远一个刹那，崇尚及时行乐的永远和活了那么久的莎娜，即便是单纯的巧合，即便游戏是虚构的，还是拿反应与真人无异的 NPC 和自己进行了比较吗？随后男主告诉妹妹，那个永远女神也有自己的私生活，不要在未经过他人允许的情况下乱拍哦。见状妹妹直接一脸得意，说的也是，她今天也有模特的工作，以后可得小心不要被别人偷拍才好呢。男主一脸惊讶，自己的妹妹什么时候变成模特了？在兄妹俩聊天的时候，杨雾父亲扛了条十几斤的巨大鲷鱼回来，这一家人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爱好，他们的父亲就是一个疯狂的钓鱼爱好者。而男主一家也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每周日大家都要整整齐齐的坐在一起吃饭聊天，说是如果不这样的话，所有人都只会埋头于自己的兴趣，结果失去见面的机会。在外人看来，他们一家子都是怪胎，但在男主的眼中，他们每个人都有着自己的世界，这也是很健康的家庭。不过在男主的眼中，自己当然是最正常的那个。吃完饭后，男主再次带上设备进入自己的兴趣世界中，还有两周就要挑战围扎卫门了。根据潘希尔贡提供的情报，对方会使用超高速的攻击、击死、范围攻击等招式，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还真有个不错的练习场地。因为 bug 的存在，所有攻速都变得极其变态的鬼符分作，哪怕是周日，这个游戏的在线人数都少得离谱，也许很快就要离官服不远了。就在这时，他发现了一个新手，新手在这个游戏里可是濒危物种，眼看对方头上有个对战请求，桑乐欣然接受了他的挑战，就让自己先试试水吧。战斗刚刚开始，新人直接迅速的逼近男主，拿起拳头直接冲了上来，用着速攻，又不是速度型的。男主开始思考，新手应该没那么多套路。下一秒，新手击出拳头，又将拳头收回，男主一下子就认出了这招。在出拳动作开始的瞬间，将拳头收回，就会出现bug，手腕就会像橡胶一样伸长。在这个状态下殴打对手，就可以打出二连击两倍威力的bug技能，起名为冲击锥。可就在下一秒，新手发现自己的攻击居然打空了，留在原地的竟然只剩下一只小脚。没想到男主竟然也用出了橡胶脚，利用这一招躲开了攻击。这个 bug 技能可以让整个贴图以及判定都产生偏移。桑乐也是好心的准备给新人展示下这个游戏的精髓，而接下来就要让对方切身体会一下便秘这个游戏的玩家们绞尽脑汁研究出来的 bug。便秘のプレイヤーたちがやり込みと研究の果てに見つけたバグを。这款格斗游戏真牛逼，不会用 bug 打架你，甚至连一个人也干不过。而作为一个发现 bug 数量最多的男人，男主就是这个游戏里的绝对王者。他的每次战斗都会引起广大网友围观，但这天让网友怎么也没想到的是，这次男主竟然在破天荒的与一个萌新对战。为何老手们一眼就能看出来？原来就在刚刚，他们看到这个粉毛除了只会使用一个类似橡胶果实的基础 bug 以外，除此之外就只会直来直去。现在玩游戏哪还有人使用正规技能呢？也正因如此，他仅被男主的溜溜球 bug 就少得团团转。这是一种能让整个人物贴图都产生瞬移的赖皮 bug。不过男主也有新交粉毛见识下人外有。于是下一秒就使出了他的最强 bug 聚合拳，这是一招理论上连 boss 的即死攻击也能反击的 bug， 同理直接带走一个人也是敢敢单单。只是没想到的是，战斗结束后粉毛却有些不服，他当即就向男主提出三局两胜，刚才的只算是第一回合，这么喜欢被虐的萌新男主也是第一次见，于是见此也成全了他。这一回合开始，粉毛却是学聪明了，表面是佯装一招直拳，实际上却是假动作。等男主反应过来时，他已经消失不见，原来粉毛竟然学会了他的溜溜球 bug。 不仅是如此，下一秒粉毛还来了一个升级版，只见他竟然还会利用弹性瞬间又回到了原地，猝不及防下男主被直接命中，虽然被打了个措手不及，但男主却并没有被带走，因为粉毛刚才的那一击使用的不是 bug 技，飞拳冲的威力虽然很强，但在释放攻击后却会使人僵直，更是好不容易制造的机会也没办法进行追击，粉毛还是太嫩了。说着男主便再次使用了另一招 bug 技，这招灌钉虽然不如聚合拳，但牛就牛在他可以隔空打牛。男主故意没有下杀手，他很想看看对方会怎么反击。而这时粉毛也发现了男主的攻击并没有想象中的那样迅猛，于是在防御的同时他也向前接近。相変わらず直線突進か？くらってみよう。也正因如此，这场战斗的胜利者则是粉毛，他还不知道男主对自己手下留情。而这时网友们也发现了蹊跷，他们同样也没见过这招重叠式的飞拳冲，显然这是一个新 bug。 而男主之所以选择中招也是因为如此，他想亲身感受一下是否会有被命中两次的判定。在发现果然如此后，他果断的就和旁边的网友讨论了起来，不多时他们也终于得出了一个结论，那就是这招确确实实是个 bug 技。而粉毛身为第一发现者，那么就有为这招命名的权利。原来这是这款游戏一致默认的潜规则。粉毛虽然很兴奋，但一时之间他也不知道该起个什么名。男主见他有选择犹豫症，于是便告诉他之后再起也没关系，倒是他们现在该第三回合了，最后这个回合才会决定胜负。而作为让他看见新 bug 的回礼，他决定再给粉毛表演一招新的 bug， 虽然特别牛逼，但触发条件却很严苛，必须在回合开始的瞬间才能发动。而也是在开始的瞬间，粉毛便傻眼了，他怎么也没想到男主竟然变成了两个。闻言男主也没有隐瞒的意思，原来这个 bug 被他命名为双生灵，当初他原本还想起个更接地气的隐分身，但是这样就太烂大街了。すごいよな、やからいくら加速ってでもたまに顔を出したくなるんだよな。それがこの便秘。
ベルセルクオンラインパッションだ。等回过神时，粉毛已经彻底甘拜下风。原来就在刚刚的一击后，男主的分身瞬间就来到了他的身后，两人混合双打直接就让他挂了。不过对此粉毛却没有气馁，反而感觉自己受教了很多。男主不禁夸，这让他突然又想给粉毛露一手。原来就在不久前，他刚从朋友那学会了一个超恶心的霸，问粉毛想不想试试。就在粉毛兴奋的同时，一方その頃、その知り合いとやらは、けっそー！なんで俺だけ居残りなのさ！まだレベル 47？ カツオじゃなくてメダカに改名したな！然而谁让黄毛玩得比较晚，和他一起的男主早就来到了51。而在又上了香开这款游戏后，男主却已经迫不及待地想试试融合技。黄毛之前有说过新手村才有这种特技检定所，但让他没想到的是在兔子府邸不仅竟然也有，并且还有更稀有的技能秘传书。显然这便是触发独特剧情的另一个好处。而很快男主也来到了目的地，只是看到老板后他便惊呆了，原来此人是艾姆露的姐姐艾可露。值得一提的是他们还是三胞胎，也就是说还有一只男主没见过。私そういうの得意だからお父さんに言われて私が担当しているの。才ですか。お兄ちゃんの話し方が映ってますわ。それじゃあ早速スキルの合体を頼むよ。好家伙，想打人怎么办？接着也很顺利的，男主开始融合他的技能。原来自从蹦到了51级后，他就多了好几个新技能。现在他的技能栏看起来相当杂乱，也是因此男主决定将能融的都融了。在等待的过程中，男主也看起了自己的属性。原来由于带上兔月需要大量的敏捷，直到他把升到51级为止的所有属性点加上才堪堪够，因此他压根就没有多余的属性来点体质，防御还是一如既往的脆。这时艾露可也已经准备好了融合技能所需的药水，就在男主喝下去的瞬间，他的技能栏也变得简洁了起来。就在男主打量的时候，没想到艾露可却忽然告诉他这里还有技能秘传书，并且还只有兔子府邸有卖。看在男主和艾姆露关系好的份上，他会特别的打个折扣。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ですわ、サンラクさん。エルコお姉ちゃんはこう見えて、ゼニが僕に。おお、さすがエムルの姉、動けるね。不过男主却深知艾姆露想表达什么，但毕竟这可是只有在兔子府邸才有卖的商品，男主并不想错过这个机会。这么豁达也让艾露可来了兴趣，于是他果断的就问男主有多少预算。得知还有80000马尼后，下一秒男主就看到了一个清单，不仅上面最便宜的秘传剑术就要5万，更让男主傻眼的是价格不多不少，他所需要的秘传刃术刚好就要8万。然而开工没有回头箭，虽然感觉自己被敲诈了，但咬了咬牙，男主还是决定买下。等出去时，他的口袋已经一干二净。要知道他本来还打算去城里买些装备来着，但此时男主却没有时间遗憾了。原来与紫毛约定的时间一致，为了在2周后打倒守墓人，今晚紫毛却还有一件事向他们交代。原来已知触发未炸艾蒙的遭遇条件不止他一人，还有他所属的战队阿修罗会，他们会利用独特魔物只是光遇到就能拿到经验值的系统设定，每次刷新都会拿未炸艾蒙练级，也就是说此行他们十有八九还会碰上阿修罗公会。不过与想象中正好相反，紫毛却反而道出这是他们的机会。原来就在上次更新后，系统新增加了一个设定，当红名玩家被其他玩家打倒时，不仅会爆出身上所有的装备，并且连仓库里的东西也不例外。而阿修罗公会作为一个鼎鼎有名的 PK 公会，毫无疑问好东西会不少。简单来说，他们已经不如以前，反而现在倒像是会移动的宝箱一样。虽说上有政策下有对策， PK 玩家们也会利用系统漏洞来隐藏自己，但如果要是根据地被捣毁了，而此言一出不要紧，男主和黄毛瞬间就有了个联想。そう、そのねじろの場所を当然私は知っている。もういらないんだよね、邪魔なだけの臆病者は。だからアシュラ会潰しちゃおうかなって。就在不久前，紫毛抢先阿修罗公会一步，将全部城镇的复活道具都抢购一空。此时阿修罗公会还不知道自己即将被副会长给背刺团灭。正巧今天是游戏更新，小玲也异常的兴奋，因为她终于找到合适的理由约鸟人去攻略新副本。然而就在他刚把写了2周才写好的信发送出去时，却又收到了工会姐姐的来信，要求他立马取消休假回工会集合办大事。结果就是鸟人前后收到了小林2封信，一封是邀请他一起去体验新副本，一封则是向他道歉临时有事下次再约。正好鸟人也没空要去讨伐守墓人，便顺势附和小林回了句下次再约。知道鸟人今晚要决战守墓人，霸修也来给他打气加油。いい面構えじゃねえかい。きっちり引導を渡してやってくれ。はい。ボーパル魂を忘れんじゃねえぜ。兔子也掏出了自己珍藏多年的护身符，为鸟人亲自戴上保佑其平安。此时的鸟人还不知道这个没任何效果的护身符项链将来会给他带来什么样的作用。时间很快来到了晚上，在阿修罗公会根据地里，众人正等着紫毛集合出发去刷守墓人经验。突然小林从天而降，直接一刀解决一个小卡拉米。还没等阿修罗公会的人反应过来，悬崖上已经站满了全服顶尖公会的人。お前たち、アシュラ界の命運は今宵ここで尽きる。
见状有些杂鱼还想殊死一搏，结果依旧活不过小林的一刀之下。开服至今一直以杀人抢物资为乐的阿修罗公会也在今夜彻底沦陷，会长眼看守不住阵地了，便打算叫阿修罗公会的成员们朝着秘密花园撤退，因为只要逃进了秘密花园，就相当于开启了守墓人的副本，在没结束战斗之前外界都无法进入里面。此时众人都不明白基地如此隐秘为何会被人发现，只有会长心里有种不好的预感，直到他们来到入口处看见里面居然已经有人在与守墓人交战。柱会を売り飛ばしやがったな。あのクソアネキが。此时花园里面，紫毛也跟两人说起了外面打得热火朝天的事情，特别是小林杀得最起劲，鸟人这才明白早上小林的信说有要事处理，原来是去打阿修罗公会。随后三人正式开启组队，准备好一切后，紫毛开启了通往里世界挑战守墓人的大门，走进去引入三人眼帘的是与外界不一样的白天，而中心樱花树下坐着的正是这次挑战的对象守墓的卫札艾蒙。墓守のウェザエモンに遭遇しました。只见守墓人缓缓地站起身来，按照紫毛的计划，将由鸟人来单对单打头阵。墓守のウェザエモン、いざ尋常に。立ち、加勢。勝負。スキル、インファイター。いろいろと試させてもらうぞ、ロボムシャアップ。ただの切り上げでこの速度。一旁观战的紫毛都惊呆了，他没想到鸟人居然真的第一次对战就能看穿守墓人的攻击方式。根据紫毛的推测，守墓人属于特殊胜利型的魔物，所谓的特殊胜利指的是这类魔物不能通过寻常的 HP 归零来将其消灭，只能通过达成一些特定的条件才能取得胜利，而守墓人的特定条件目前紫毛猜是时间，只有撑过守墓人的全部攻击才有可能胜利。高森のウェザエモンは時間経過により戦闘の状況が変化する。まず第一フェーズは10分間生き延びる。その鍵となるのは君だ、三楽か。与此同时，一旁观战的监鱼正疯狂记下守墓人的一举一动。紫毛也掏出了自己的稀有道具代价的天平，将自己的一切都赌在了这一战上。然而正面战场的鸟人此时却不容乐观，因为无论他如何进攻守墓人的关节，对方的动作依旧是丝毫没有影响，再加上守墓人的攻击都是一招毙命，技能全部进入 CD 后的鸟人也一下子没了应对的办法。こいつ立ち、加勢。倒せるような相手じゃない。カット君、分かってるよ。从未见过如此变态的 BOSS， 无论玩家的等级有多少，亦或者穿的装备有多么牛逼，哪怕只是挨个平 A 也会被直接秒杀。先不说他中间冷不丁的就会使出仅需一针就能释放的聚合斩，更关键的是你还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就会突然瞬移到你面前给你撸一刀，还有期间夹杂着各种超大范围的攻击就更别提。而最为离谱的是，无论你的攻击再高也破不了对方的防御。然而作为一个玩了几千部游戏的大神，这个 BOSS 却是男主这次的攻略对象。这个 BOSS 虽然变态，但经过多方玩家挑战后得出的结论，这个 BOSS 其实属于特殊胜利型魔物，也就是说不需要将他打死，只需经过特定的时长就算胜利，具体多久没有人知道。但可以知道的是，每坚持十分钟 ，BOSS 就会换一种攻击模式，以十分钟为一阶段。目前玩家挑战的最高记录也不过是第三阶段，也就在刚刚，男主正式开始了与这个 BOSS 的对战。由于是第一次挑战，尽管男主已经万分小心的缠斗了两分半，但一个不慎他还是中了足有一针快的神速聚合斩。幸好有队友准备的复活药，他才幸免于难。然而这种复活药却极其珍贵，一颗就要400万。紫毛买断了市面上的所有，也才买到了27颗。他将所有的身家都赌在了男主身上。只是男主虽然复活了，仇恨也不可避免的转移到了黄毛身上，而只有亲身经历，黄毛才知道这个 BOSS 有多么牛逼。作为一个职业玩家，他竟发现自己应对的还不如男主自如，也是这时男主马上接棒。虽然知道攻击没有作用，但攻击的目的却是在于可以将 BOSS 的仇恨转移。只是还没等他进入状态，只见 BOSS 却突然双手握刀，不仅刀上出现了雷电，周围的环境也被他影响。虽然是第一次见，但男主还是当机立断的就使用了滑步，这个技能可以让他的速度在几秒内大幅提升。与此同时，他的队友也是惊险的躲过。紫毛解释这是 BOSS 大范围攻击的一种，即死即落雷会一直持续五秒。听到这话，在场的三人也开始拼命闪躲。可就在男主感觉就要过关时，誘導。
看到这一幕，男主瞬间就傻眼了。刚才的落雷还好理解，但这招他就看不懂是什么意思了。也正因如此，猝不及防下男主被直接命中，结果毫无疑问，他的血条瞬间就被清空。好在这时黄毛眼疾手快的给他用了复活药，男主才得以满血复活。但这番操作也是有代价的，没错， boss 的仇恨瞬间便转移到了最近的黄毛身上。他本以为自己可以和刚才一样完美补位，然而也是下一秒， boss 却好巧不巧使出了神速聚合斩。好在紫毛也一直在盯着战场，就在他给黄毛扔复活药的同时，男主也连忙过来补位。虽然过程十分惊险，但也成功又回到了开始。就这样，场景也不知道重复了多少次，男主死黄毛就补位，黄毛死男主再补位，直到复活药还剩下了一半后，不知不觉也是十分钟过去了。随着 boss 的动作为之一顿，他们也瞬间意识到第二阶段要开始了。Export Summon Code戦術機キリン。在话音落下的同时，只见场上也随即多出了一个马型机器人，而也是没过多久，这只马也显露了真容。虽然感觉这个马外表有些离谱，不过好在黄毛也早已有了心理准备。原来在攻略之前，紫毛就告诉过他，一旦第二阶段开始，他便要负责引走这只马。先不说有了对方的加入，对付 boss 会更加困难，更重要的是有玩家尝试过，一旦这只马到了 boss 的身边就会合体，到时化身成骑兵的他瞬间就会变成更无解的存在，并且无论任何计策也没有作用。可当时答应的轻松，只有亲身经历黄毛才知道银马也是一门技术活，对方可不只是会追着他打，并且还会使用导弹。而看到黄毛这么狼狈，紫毛也打趣道，他不是很会骑马吗？记得有一款骑兵危机的游戏，黄毛可是在里面混得风生水起，可嘴上说的好听，这在黄毛看来却完全是两码事。要知道每个游戏的操作可都不一样，但这也同时提醒到了黄毛，既然这样跑下去不是办法，那么直接骑到他的身上不就完事了。随着心念一动，一个缰绳也出现在了黄毛的手上，他也没想到自己的副职业考古学者竟能以这种方式派上用场。看到这只马不但不攻击了，却只是想着怎么将它甩下来，黄毛顿时便知道自己猜对了。而看到两个战场都稳定了下来，随即紫毛也拿出了代价的天平，原来这是一种稀有度极高的道具，只要在左侧的奉献托盘上摆上道具，那么就能从右侧得到对应价值的回馈。而刚才之所以不使用，则是因为这个道具需要发动时间。紫毛决定把至今为止所得到的战利品总计3000万的身家全部奉献。而在看到回馈有多种选项后，紫毛毫不犹豫就选择了换取有时效限制的追加属性点，交换比例为10万换取1点，也就是说他的全财产可以核算为300点。在决定给男主和黄毛各分配50点的同时，这时两人也瞬间被一团金光所包裹。男主不仅感觉到自己的耐力恢复了，并且能力值还提升了。而回头一看，他也明白了一切。当查看自己的面板后，他才发现自己增加的属性是耐力和幸运，这是当下最为合适不过的属性。耐力的好处自不用多说，而幸运也让男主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之前他可是在一个魔物的身上尝试过，一个攻击力不是依照力量，而是由幸运值来计算的格斗技能。それが途中反動部フォーテン加点ざまねえな白馬野郎。没错，将 boss 的剑打掉正是男主的目的。而在成功了以后，他也当即就使用滑步先行一步，将对方的剑给成功拿到了手。只是就在他以为这样便可以使危险大大降低时，没想到下一秒 boss 却突然瞬移到了他的面前。虽然靠瞬间反应躲开了，但让男主更震惊的是 boss 的攻击方式，显然是因为失去剑后才让他的攻击有了改变。没想到这个游戏连这种设定都考虑，但也是因为刚才的临场反应，却让男主没有注意躲避的方向，这让最近的紫毛瞬间变成了 boss 的攻击目标。就在这关键时刻，男主也是急忙去拉仇恨，然而不出意外却发生了意外，下一秒 boss 却反手就将他给抓住。男主怎么也没想到 boss 竟然还能朝背后攻击，仅是一招他的血条就被直接清理。而在再次拿到了剑后， boss 也丝毫不给喘息之际，使用的这招正是刚才将男主秒杀的入道影。不过好在紫毛知道这招的解法，明白安全区域是 boss 的背后后，不仅在千钧一发之际就躲开了攻击，并且还同时给男主扔出了复活药。作为一个曾在一款游戏里 buff 的女皇，紫毛同样不是简单的货色。在男主又瞬间满血复活后，这时战局也又回到了正常。这次男主不再准备夺剑，而是打算就和刚才一样打，毕竟对方用剑的招式他还算熟悉。就在这边准备重新再战的时候，不想黄毛那边却是画风突变。原来黄毛原本是打算用骑的方式，但无奈对方却一直守他，明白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后，因此也变成了现在的这一幕。不得不说这招确实有效，就是除了有点像变态以外。而就这样不知不觉又是一个十分钟过去，看到 boss 的动作再次停止，三人也知道第三阶段要开始了。也是这时紫毛提醒两人要绷紧神经，因为到目前为止他也只进过这阶段一次，上次进入这个阶段时阿修罗会在第一个攻击就全灭了。原来随着盔甲出现裂痕，再过不久 boss 就会释放咆哮，同时对全场覆盖即死的冲击波，无论防御再怎么牛逼也会被秒杀。紫毛原本是觉得无解，但男主不久前的话却提醒到了他，为何NPC 会用死不透的家伙来形容这个 boss？ 他之前一直以为这个 boss 是身体机械化的生化人，可如果他其实是一只不死系的魔物呢？
从未见过如此离谱的 BOSS。 男主本以为挨个平 A 就被秒就是极限了，可直到他打到第三阶段后， BOSS 的设定又再次刷新了他的三观。这次他索性也不使用普通攻击了，他只使用技能，同样一碰就被秒，并且还是无视冷却的那种，几乎是无缝连接，可以同一招不停使用就算了，甚至他还可以上招没结束就放下招，只是两秒半的功夫，不仅一条龙套餐给男主全放了个遍，更惊喜的是他还解锁出了玩家从未见过的新招，360度无死角的追踪攻击。然而作为一个玩了几千部游戏的大神，男主却自信可以攻略这个 BOSS。 虽然官方没有明说，但根据多方玩家挑战后得出的结论，这个 BOSS 其实属于特殊胜利型魔物，只要撑过十分钟他就算胜利。也就在刚刚， BOSS 的第三阶段正式开始。虽然紫毛用圣水破解了机制刚开始就会释放的全屏秒杀，但这毕竟也只是开始。只见 BOSS 的模样再度一变，全身周围都出现了诡异的火焰，就算了，他所召唤的马型机器人也开始了变身，连他也不装了，他直接变成了一个货真价实的机器人。由于这个阶段从来都没有玩家打到过，因此对于他的设定紫毛也是一头雾水，但不用想就知道不能让他去 BOSS 身边，黄毛还得去干引怪的老本行。不过可以确定的是，这便是 BOSS 的最终阶段，不难看出他的身体已经开始慢慢崩解了。而根据每撑过十分钟就换一阶段的经验，显然再撑过十分钟就算是他们的胜利，但对此男主却没有丝毫畏惧。在让紫毛过去帮黄毛后，他选择了独自应战。原来自从听说这是一场要撑过时间限制的战斗，他就一直在想会不会超无聊，单纯是死撑时间的躲避战，以一个游戏来说毫无疑问会很无聊。如果说奋作保持这种设定还能理解，但要知道他现在玩的香开可是一款神作。想到这里，男主再次试探性的对 BOSS 发动了进攻，而结果也不出所料，虽然很细微，但他确实对 BOSS 造成了伤害。要知道在前面两个阶段他的任何攻击都不起作用，而这很显然也是 BOSS 受崩解状态的影响。想到此，男主直接更换了装备，并下一秒使用他的头来格挡，这是香开里的特色，只要在恰当的时机使用便可以完美格挡。但为何他这次偏偏用头来顶？那便是这样有一个好处，可以将他的两只手都空出来，而在明白能造成伤害后，此时他之前打造的装备也终于有了用武之地。他的武器有个能力非常适合他现在的处境，当对手的等级越高，那么他打得也会越疼。看到 BOSS 就要再度发动攻击，只见男主也果真如他所说，在用头部格挡的同时并对 BOSS 造成伤害，这样的好处不言而喻。他可以在第一时间就发动反击，在成功打出了暴击后，看到 BOSS 就要使出一针快的聚合斩，男主也连忙华丽的抽身。除此之外，他也没忘自己之前花8万在兔之国买到的秘术，那就是致命刃术，听上去像是近战手段，可实则却是一种远程攻击，并且效果拔群。不过这也只是开胃菜，男主真正的目的只是想用这个技能制造空档，来趁机对 BOSS 的背后发动攻击。明白能造成伤害后就好说了，他瞬间就由被动变成了主动。努力的别杀！而这一幕也被旁边的两人尽收眼底，看到男主竟掌握了主动权，这让黄毛也不禁感觉有些手痒。要知道他才是货真价实的职业选手，而想到这里，他也果断对机器人发动了进攻。只是想象是美好的，下一秒他便被轻而易举的甩飞。机器人在送他着落以后，毫无疑问他整个人也随之挂了。好在紫毛有准备复活药，这才让他死而复生。不过这次醒来以后，他却发现身边有一个药品，原来这是紫毛顺便赠送他的神药，可以在15分钟内增强使用者的能力值。更准确来说，只要黄毛现在使用，应该瞬间就能拥有99级左右的能力值。可这么离谱的药丸为什么不早点拿出来？然而对此紫毛却解释是因为他的副作用很重，之前因为这个可是将他害惨了不少。而黄毛既然想反击，也该有冒风险的决心，但显然紫毛还是低估了黄毛的好胜心。Penalty， 問題ないね。スクラップにして花丸満点取ろうじゃんか。なんか色が反転して見える。虽然感觉有些奇怪，但就在黄毛感觉还能接受时，却不料紫毛给他来了一个马后炮。原来这个药丸真正的副作用其实是每过30秒等级就会掉一级，就在战斗结束也会仍然保持结算，也就是说15分钟过去后，黄毛就会直接掉30级，由原本的50级掉到20级。此时黄毛才感觉到了后悔，但也正因如此，他发誓要让这个机器人付出代价。クラ赤ヒロ。与此同时，紫毛也将自己的所有增益发动，决定和黄毛一起发动进攻。黄毛先行一步，他二话不说就先是两拳过去，药丸的作用还是很明显的，虽然没有造成具体的伤害，但却成功让机器人失衡了。见此，紫毛也瞄准刚才黄毛攻击的部位，他决定就此粉碎机器人的膝盖。然而直到攻击后，他才发现结果却不是很理想，机器人的防御仍旧硬得可怕，单靠强化的能力想要打败他根本不可能，弱点毫无疑问在他的腹部，但同时也是装甲最后的地方。就在两人正想办法怎么撬开这里时，男主这边也出现了变故，看到 BOSS 将刀摆在腰部的动作，这让他瞬间就明白对方要使出足有一针快的断风了。可就在他自信能用头格挡住时，没想到结果他却挡了一个技能。最怕空气突然安静，他怎么也没想到 BOSS 的动作竟然停了。而直到良久以后，他才发现原因是因为他的项链。だから墓守のウェザイモンに挑む三楽さんにこれ貸してあげるですわ。没错，这是临行前 NPC 给他的项链，却没想到竟触发了奇怪的剧情。但没让男主等多久， BOSS 的状态便再度一变。没错，这并不是好事，倒是因为项链的缘故，反而让他进入了更狂化的状态。立ち風に様子が変わった気がしたが、普通の立ち風。大将。間髪入れずにかよ。おいおい、何焦ってんだウェザイモン。誘導具。マジか。まだ雷が降ってる途中でしょうが。
不仅连续发动技能就算了，并且几乎还没有任何间隔。而更让男主措手不及的还是 BOSS 接下来的瞬移。他本来以为这招是对方没有剑的时候才能使，但没想到此时的他直接打破了这个规则。在惊险的使用角格挡了以后， BOSS 又再次使用了接二连三的断风，也就是足有一针快的斩击，但却都被男主轻松躲。即便 BOSS 变得更变态，但对此他却早就形成了肌肉记忆。只是很快男主也高兴不起来了。只见 BOSS 突然将剑插地，下一秒竟从地上出现了火龙。男主瞬间就明白了这是 BOSS 的新招，毕竟这招在前面两个阶段他压根就没有见过。对此男主也只能本能的闪躲。然而这招却不仅是这么简单，男主很快就发现这还是一个组合技。只见 BOSS 又突然朝天一指，他的动作将天上的云也引了下来，随后便随着刚才的火龙一起攻了过来。虽然攻击变得更加密集了，但男主却还能躲。只是这种程度的话，在他看来也不过如此，倒是他游戏里的耐力却跟不上了。如果 BOSS 继续这样连续不断的攻击，只要一个不慎他就会中招。但即便如此，この程度で俺を倒せると思うなよ。こっちに勝って考えが。晴天耐性。ルテント。タムケを。早い。全力で移動中だぞ。終局となす。なんだ足が。成功。これは今までの技とは違う。我が究極の。狙うしかない。この兜でバリを。人たち。見切ってやる。なんと捨てろ。我。竜をも立つ。天聖。没错，男主还是没能挡下，而这一幕也瞬间引起了旁边两人的注意。看到男主突然挂掉，就在黄毛决定给其扔复活药时，不料这时紫毛却让他等等，只因他发现男主并没有来。原来他早在临死前的那一刻便提前往上空预判扔出了复活药。世界级 BOSS 终于被打败，这是全服第一个被攻略的七大最强种，而打败守墓人的办法竟是破解他外挂一般的极死技能天晴。最终男主在各种增益加持下达成神器兔月双刀合体条件，与守墓人最强一击天晴对拼。而男主在第一次被天晴杀死前，他就判断出这一招无法回避，于是在攻击来临的同时，他把再生泪滴丢向天空，利用时间差复活自己。而他的兜帽已经处于半毁状态，已经无法利用其进行格挡。此刻他还完全搞不懂天晴的效果，这招天晴不仅能破坏装备，说不定还有命中的必死效果。没等他多想，守墓人再次摆出技能姿态，见状男主立刻戒备起来。果然守墓人又用出了晴天大征，但男主怎么也没想到晴天大征最先一击居然是雷中，他不停地躲避落雷，此刻心中也浮现出不妙的想法。下一秒守墓人追上男主，连续发动了断风三连，男主这才明白过来，晴天大征居然是一整套技能连招，然后再加上最后的绝强技能天晴，这套不断反复的连招才是完整的晴天大征。现在的问题是如何应付这招，虽说只是经历两次技能，但男主已经发现整个连招加上最后的天晴，所有时间加起来大约在30秒。男主思考的同时，守墓人的攻击接连不断的袭来，但以男主惊人的游戏天赋，这些见过一次的招数只要有准备就能轻松回避。虽然晴天大征状态下守墓人的技能是随机的，但在男主看来只是考验反应力而已，只要与守墓人保持三公尺左右的距离，就能以最低限度的耐力进行应对。问题是最后天晴的强控只需要一瞬间便让他无法行动，更别说是回避技能了。130秒。問題はこれだ。天聖。これまで何度も切られてきた感覚とはまるで違う。もっと根本的な。プレイヤーをぶち殺しに来ている。問答無用の即死攻撃。亲身经历第二次天晴，男主有了更深的感悟。这种 buff 级别的招数，就算是99级全堆防御力的玩家，也会被天晴切豆腐一样一刀两断。就这样又过去了30秒，男主第三次被晴天斩于高下，他还在继续分析攻略的方位。他推测是否能在天晴释放之前躲避技能的同时尝试破坏太刀，但这个想法刚浮现又立刻就被他否决了，只因这跟破坏守墓人本体一样不现实。守墓人每次进入晴天大征前，他都会说出同样一句话，若无法超越无知机制，这副身躯便永不倒下。这也让男主猜到了攻略方法，那就是想尽办法破解守墓人的极致天晴，这才是这个世界极 boss 的胜利条件。而要破解天晴这种级别的招数，就必须算准时机把攻击弹开，但守墓人极快的技能释放速度也使招架难以进行微调，只要有 0.1 秒的误差，能击败守墓人的唯一武器兔月就会损坏，但除此之外没有任何胜机。男主明白他现在需要做的就是不断的去经历天晴，同时观察什么是必须做的。直到这时，男主第四次被天晴斩于刀下。もうすぐ整う。もう少しだけ待ってろよ。ウェザエモン。我が究極を超える限り、この身は倒れることはあらず。另一处战场，
剑鱼和亚瑟已经想到对付麒麟的必胜法，而这个必胜法的达成条件十分苛刻，但这又怎么能让两个顶级玩家放弃呢？下一秒，亚瑟竟然把长枪刺入自己身体，一旁的剑鱼见状也吓了一跳，没等他反应过来，麒麟的攻击就袭来了。躲开攻击后，他立刻丢出泪珠复活亚瑟。原来之前亚瑟的右手数据被破坏，单手无法全力使用长枪的他直接自尽，复活后便能重新双手持枪。剑鱼吐槽自尽前至少也说一声啊。随后完全恢复状态的亚瑟开始行动，他开始寻找麒麟的弱点部位，先是链接上下身体的脊椎，而得到的攻击反馈还是很坚硬。紧接着剑鱼丢出绳索，这次他并没有被甩飞出去。现在的剑鱼可是磕了魔魂药丸的，能力值会提升到99级的水平，而且他还使用了两根绳索。趁着麒麟单脚抬起，剑鱼再次甩出第三条绳索，麒麟被破坏了平衡倒下。作为职业玩家的他，熟知人体会在什么状况下倒下，就算敌人是一只人形机器也一样。之后他趁着麒麟起身，甩出了身上所有的绳索，一时间麒麟被完全控制。同时亚瑟开始行动，刚才他就在不断寻找麒麟防御的薄弱处，但得到的情报是他全身都很硬，唯独有一点异常之处，那就是腹部的装甲比其他部位更坚硬。随后亚瑟立刻对麒麟腹部发动攻击，装甲在连续的技能攻击下也逐渐破损，最终麒麟弱点完全露出。但离谱的是，麒麟腹部的弱点居然发出光芒，随后无数激光从中喷射而出。无奈之下，两人只能先躲避激光攻击，看来破坏弱点装甲后，麒麟就会触发狂暴模式。可即便如此，亚瑟还是决定继续进攻，毕竟不快点压制麒麟，这些乱射的激光导弹很有可能波及到男主。而且更重要的是，要是他们没能压制好麒麟，男主在之后肯定会冷嘲热讽一番，他肯定会说自己都能跟独特魔物单挑，你们两个弱鸡居然连一只宠物马都压不住吗？想到男主那可恶的嘴脸，两人都发誓绝不能输给麒麟。于是他们在躲避攻击的同时，不断地向着麒麟前进。寄り添い、しかして相入れぬ万有の苦労、うがつ。シャドウエッジ。亚瑟的黑气之枪能通过刺中敌人的影子，从而强行封印对方行动，持续时间则是直到武器损坏为止。以麒麟的等级来说，这能控制住5秒的时间。随后亚瑟取出长枪巨人杀手，这是对付高防御敌人最强的破防武器。可就在这时，一发麒麟被封住行动前发出的导弹直直的命中了亚瑟。监狱刚想丢出再生泪滴，烟雾中就传来了亚瑟的声音。赤、青、黄、三色混合、剣気、火獣骨頭。麒麟终于被打败，两人直接累瘫在地。这时亚瑟才突然想起男主，而此刻男主也用完了最后一个复活道具，被守墓人第八次斩于刀下后，男主终于达成了攻略天琴的所有前提条件。此刻所有技能已经冷却完成，神奇兔月的合体能量也聚满，男主重新换上了经典款鸟头。随后他向守墓人发出宣言，这之后的30秒将是你一生中的最后一次天琴。话音刚落，守墓人就是一招断风，紧接着抓取技能大实化袭来，跟随后面的是入到云的巨手。就这样男主不断躲避攻击，此刻离最后的天琴还有2秒，男主当即把兔月合二为一，手中弯刀正是兔月全新形态双弦月。在这种状态下，双弦月拥有能力值比敌人低越多，暴击伤害和技能成功率就提升越多的效果。男主要以此提升招架的成功率，同时加上高潮增幅以及饿狼的斗志，他坚信这个状态下肯定能扛住天晴。可不出问题的话，马上要出问题了，男主的血量居然没能发动高潮增幅。ここで造成ミス。ハンガーウルフだけではあの攻撃速度に追いつけない。考えろ、何かあるだろう。这时一把飞刀击中守墓人，等他转头就发现亚瑟两人站在墓碑处，而莎娜此刻也出现在那边，用温柔的眼神目送着守墓人。趁着守墓人被分散注意力，男主把双弦月刺向自己，血量只有30点的他本应死去，但在守墓人战前一晚的大型更新中变更了受幸运影响的养牙忍耐发动条件，只要幸运值在50点以上，受到自我伤害使血量归零时，就必定会发动一次一点锁血的存活机制。聖天体制は天性をもって終わる一連のアクション、言い換えれば天性を放たなければお前は終われない。クレスントボーダル。強かったけどな、死ぬほど見てるんだぜ。
俺にはもうその刃は届かねえよ。下全服首胜是种什么体验？在世界级 BOSS 被击败的那一刻，全服响起独特魔物守墓人被讨伐成功的公告。让全服玩家都想不到的是，伴随着第一个独特魔物被击败，香开的主线世界剧情才第一次被推进。同时男主也初次窥探到游戏世界真相的其中一角。就在男主击败守墓人后，守墓人向男主等人献上贺词，而男主这才知道守墓人是能够沟通的存在。在守墓人生命的最后，他颤颤巍巍地走向了爱人的坟墓，同时那也是困住他无尽岁月的执念。无身即将腐朽，即便将要陷入长眠，我也会永远惦记心中那份爱情。此时几人还未出现通关的提示，下一秒身前的樱花树开始枯萎，守墓人站的场景也逐渐消失，他们回到了开满彼岸花的开始之地。这次任务两位主角之一的刹那出现，他对几人帮助守墓人完成解脱至上的谢意，这也是遥远过去的刹那所怀抱的心愿。男主也从这句话中听出了什么，他的意思就好像说自己不是刹那一般。对于几人的疑问，刹那只是笑了笑，表示自己的确是刹那，但却不是那天死去的刹那本人。真正刹那的愿望是不希望爱人被自己的失去所束缚，而现在的我只是他执念的残留，就像是拥有同样记忆的双胞胎姐妹一样的存在。男主这时也明白了，眼前这个 NPC 为何被称为遥远昔日的刹那。此时完成使命的刹那即将消失，他让如同好友一样的亚瑟不要为他伤心。随后刹那说出了让几人都不能理解的话，表示男主三人都是开拓者，是二号计划的末裔。若你们想知道自己的根源，想探究这个世界的真相的话，那就去寻找巴哈姆特吧。此时三人都不知道这指的是什么。在香开这款游戏里面并没有以此为名的魔物，对于亚瑟的询问，刹那只是让他们自己去寻找出来，因为这才算是开拓未来。阿萨，これは刹那としてではなく私自身があなたに送る言葉。いつも私に会いに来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大好きよ、アーサー。こちらこそ。亚瑟感谢了两人陪他任性了一次，监狱则是说他们也是自己想要参加才来的。而相比这些，男主此刻更期待的是打败独特魔物后究竟会有什么奖励。就在几人准备确认报酬时，天上出现一个铃铛，这是香开的全服公告，致香开全服玩家。于此时此刻，独特魔物守墓人围闸卫门讨伐成功，讨伐玩家为桑乐、监狱、亚瑟以上三名，并且伴随独特魔物讨伐完成，世界剧情现已推进。男主此时还不知道世界剧情指的是什么。同一时间，香格里拉开发公司本部，系统显示世界剧情进行度为 12%， 而在游戏里突然出现的全服公告让所有玩家都炸开了锅。不管是个人还是工会，都在讨论着首胜独特魔物的事情。对他们来说更加炸裂的是公告里关于世界剧情这句话，这可是开服以来从未出现过的名词。此时没上线的人通通被好友电话联系，甚至是睡在半梦中的玩家都被叫醒喊上游戏。与之同时，各个顶尖工会也在开会商讨这个事情。小林所在的黑狼工会此时也是气氛紧张，他们听完讨伐玩家的名称后才明白过来之前被耍了一把。亚瑟放出情报利用他们阻拦修罗会，想不到目的竟是为了讨伐独特魔物。同时男主的名字也让黑狼会长更感兴趣，之前他身上就有关于吕卡翁的情报，不久前还是新手的男主现在竟然讨伐了独特魔物，会长这边对男主越来越感兴趣了。而小林这边更在意的是男主与亚瑟小姐是不是恋人关系。这时小林的面前出现了一个红色面板，等其他成员开完会才发现小林不见了。绿毛解释刚才小林说了一声游戏好友有危险就离开了，而这位危险的好友此刻刚刚从守墓人场地出来，三人一出来就遇到了被坑的亚瑟弟弟。不理会对方的无能狂怒，亚瑟直接对着被耍得团团转的阿修罗会一顿嘲讽。作为红名玩家来说，现在该是接受报应了。被坑的亚瑟弟弟终于忍不住了，打算出手教训男主三人，不曾想男主面前出现紫色光芒，来人正是收到求救信号的小明。呀，急に悪いね、サイカゼロさん。いえ、呼んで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只花了两秒半，小林就团灭了阿修罗会，最后弟弟还是被亚瑟补刀的。好家伙，这是坑地坑到尽头啊。作为红名玩家的阿修罗会在死亡后身上所有值钱的物品全部掉落，而且他们跑路的时候还带上了工会的全副身家，这简直就是大丰收。另一边的小林也恭喜几人讨伐了独特魔，男主这才想起刚才全副公告被掀了游戏名，看来以后更难在人前行动了。很快男主就陷入了尴尬，他突然把小林叫了过来，总不能这时候对他说没事了你可以走了之类的话吧。小林此时被男主盯得害羞，双方都陷入了尴尬。就在这时，亚瑟的话打破了气氛，他竟然让小林与他单挑，报酬是两颗再生泪珠以及他现在拥有的所有道具。男主和监狱也是十分惊讶，毕竟亚瑟这个红名玩家要是在 PK 里输掉的话，不仅是装备道具全没，还要因为罪孽值支付天价的罚金。亚瑟则是表示自己当腻了红名玩家，在坑完弟弟之后自己也该清算旧账，但他可不会乖乖的让小林轻松打败，自己会使出全力与被称为最大火力的小林一战。一眼小林没有第一时间答应，而是先看了看男主才答应与紫毛一战。原来有一点没说的是，在明白男主和紫毛的关系非常亲密后，他自然而然就将紫毛当成了情敌，也正因如此他决定发挥全部实力。
噂に名高いアタックホルダーのユニーク武器アンチノミーか。まさか反転まで見せてくれるなんて太っ腹だね。变身后小林的性格也陡然一变，原来他有听说过紫毛逃得很快，因此必须找到机会就一击必杀后，下一秒他就全身散发了黑色火焰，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但给男主的感觉就是很牛逼，叠满了 buff 后长得跟魔王一样。而反观紫毛的路数却是有点怪异，看起来虽然也很不错，但就是有点恶心。而也是此时战斗也一触即发，对于小林的一劈，紫毛凭借着他异于常人的速度，下一秒就绕到了小林的身后。然而让紫毛不可置信的是，小林不仅徒手就挡下了他的攻击，更可怕的是他的剑竟然收不回来了，猝不及防下他直接被小林的一击正面命中，他的手臂连着剑一起被砍断了。不过紫毛却反应得很快，在接住了自己断掉的手臂后，随即他也毫不犹豫拿起他就再度发动了进攻。而见到紫毛如此拼命，小林也决定发动自己的大招。在世界级 boss 到底有什么奖励，男主怎么也没想到获得的第一个战利品就是守墓人的擎天流奥义技能书，上面不仅有着守墓人的各种小技能，就连那招足以划开天地散尽乌云的极致一剑天擎也能够通过奥义书习得，能学到世界级独特 boss 的技能，不管是什么玩家恐怕都会兴奋无比吧。更让男主想不到的是，守墓人的第二个奖励更离谱，外表明明只是一个平平无奇的手环，可实际上却是存放着神代武器的无限仓库，里面是各种各样的顶级全套装备。那不了。不过男主的身上好像不能穿戴装备，他此刻好像还没想到这一点。同样没有了装备的是被小林全力一击秒杀的亚瑟，亚瑟身上的装备全部掉落在地，男主和煎鱼都看呆了，原来这就是大佬的实力吗？两人连忙给大佬献殷勤，捡起掉落物后交给小林，这都是亚瑟答应的 PK 酬劳。但这时的社牛亚瑟已经升天了，三人一时间又陷入尴尬，根本不知道该聊什么。还是小林先鼓起勇气，他无论如何都想知道男主和亚瑟是什么关系，万一是情侣关系那就糟糕了。在得知他们只是游戏朋友之后，小林悬着的心也放了下来，本想着邀请男主下次一起冒险，不曾想好友传送的时间限制到了，话没说出口就已经被传送走了。留在远处的两人突然发现地上亚瑟的武器并没有被拿走，就被男主先留起来了。等回到了第三城镇之后，旅馆里的艾姆露一直担心着男主的安危，见男主平安无事，他哭着扑倒了男主。ただいま。そうだエムル、これありがとな。おかげさまで。艾姆露实在是太可爱了。与此同时，在现实世界的香开公司本部，因为男主三人打败了守墓人的事情，让整个公司都乱作一团。基尼是香开这款游戏的创始人，同时也是这个世界的创作者，而另外一人则是这个游戏的策划太美。两人因为守墓人的事吵了起来。按照基尼最开始的设定，守墓人就是一个无人能打败的 boss， 可为了游戏的运行，太美把守墓人进行了削弱。但他没想到的是，就算削弱过的守墓人也不应该这么早就会被打倒。按照太美的设计，这可是在游戏中后期才能打败的 boss。 第二天，男主上游戏后来到了兔国，他要给兔老大汇报这次的攻略战。あいつは満足していけたかい？あっぱれと褒めてもらいやした。世界の真実を知りてえかい？そりゃ願ってもないことで。接下来兔老大委托男主任务，内容就是拿到几样任务道具回来兔国，等男主把事情都办完了，他就会让男主知道世界的真相。男主也是服了，本以为拖了许久的独特剧情终于有了进展，没想到在这之前还要先完成跑腿任务，但也没办法，他只能先查看任务要求，需要的道具分别是兽性装置、坐标装置以及送信装置。同时兔老大提示这些东西要去无果落药古城还寻找。听着这个闻所未闻的地名，男主立刻打开地图，不曾想兔老大直接表示这种便宜地图上是不会有标记的。说完这个兔老大便离开了。不过在经历过守墓人一战后，男主的等级已经来到了78级，或许很快就能找到这个地方吧。随后男主开始查看击败守墓人的战利品，最先是一本守墓人的背景故事介绍，之后便是守墓人的擎天流奥义。虽说学习奥义需要神代设备，现在男主暂时不能使用，但也足够令人兴奋了。どうしたんですか？三六三？ウェザエモンの技を覚えられるのかよ！うわ、マジか！ってことは。あの転生ももしかしたら習得可能なのか？胸熱すぎるだろそれ！
艾姆路都快被撸秃了。接下来是神话时代装备的手环，只要装备上这个手环，就算是被红名玩家击杀也不会掉落。也就是说，这是独属于男主的特殊装备，里面储存着各种各样的神代装备。但这是三人共同的战利品，男主之后会和煎鱼和亚瑟平分。而亚瑟这边，他在前一天被小林击杀后，因为自身是红名玩家的缘故，因此一切都要重新开始。从初始城镇复活后，他马不停蹄的击杀手桥大蛇，再然后是完成去第三城镇的隐藏任务，最后在第三城镇完成了稀有道具的委托，到手是一朵白色的鲜花。拼命的完成这一切，都是为了赶在天亮前赶到墓碑。或许他心里期待的是再次见到刹那。这朵白花在盛开后仅仅五分钟就会凋零，但若是在凋谢前采集为道具的话，那么这朵花就会能一直盛开，永不枯萎。它可以活在刹那间，也能盛开到永远。其花名就叫做刹那永恒。虽然刹那曾经说自己只是某人的记忆，但在亚瑟看来，刹那是货真价实的朋友。回忆起刹那最后的话，原本亚瑟是打算在击败守墓人后就退坑，不再玩香开了。但如今他决定去找到亚瑟所说的巴哈姆特，而香格里拉的故事也即将开始全新的篇章。这个男主怎么也没想到，明明通过首杀世界级的 boss， 他爆了一堆特别牛逼的装备，可结果要穿上时才发现，装备他们竟然需要一种叫超规格以太反应炉的道具。对此，队友紫毛也是相当苦恼。原来打败 boss 后，他们获得的东西都差不多，但对于这个特殊道具，他也是闻所未闻。可就在两人都一筹莫展的时候，没想到黄毛却突然说自己有这个道具。企画外エーテルリアクターなら、俺持ってるけど。ダメ！原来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几乎都在跟 boss 召唤的马型机器人战斗的关系，导致他直接爆出了对方的核心。就在男主和紫毛都对他有些刮目相看时，没想到下一秒黄毛又话锋一转，原来他获得的这个道具是破损的，并且在此之前他去过城里的武器店，结果得到的答复都是根本见都没见过，所以没办法修复。但毕竟是神代文明的道具，需要特殊的锻造师也不是不能理解。就在紫毛又感到无解的同时，不想男主却表示他或许知道能修理的人，而他所说的人也正是罢休。要知道对方可是一名至高无上的神将，如果他不会，那就没有人会了。但由于独特剧情只能男主自己进去，所以他希望黄毛能先把这个道具借给自己。黄毛虽然很想直接答应，但不提此事还好。作为交换，他想让男主将一直隐瞒的独特剧情的触发条件告诉他。而紫毛一听就顿感不好，原来香开里有关独特内容的情报都非常珍贵，三人的关系再怎么说也不过只是网友。可正当他以为男主要拒绝的时候，没想到结果男主却答应了。原来对于两人他本就没打算私藏，但不得不说的是，其实他也不知道具体触发条件是什么，所以他只能说明当时的情况。虽然又出现了反转，但此刻面前的两人也只有兴奋。而在紧张的等待下，接着男主也开始了说明。原来当时他也没做什么别的，就是在随机遭遇了路卡翁后，他在还没有二十级的情况下，无伤撑过了五分钟。ユニークモンスター夜襲のリュカオーンに遭遇しました。再加上以致命系列武器打出了200次左右的暴击，就在男主诚心的回答时，可没想到下一秒他就被黄毛拿道具给砸了。なんで俺が嫌われるんだよ。どうやったら空を飛べますかと聞いたら、大胸筋を鍛えようって答えられた気分だよ。原来这就像问牛怎么才能在天上飞一样，结果男主却回答去锻炼胸肌，反正讲出来别人也学不会，所以男主才觉得说出来也无所谓。但总而言之，男主还是成功获得了这个特殊道具。然而也是这时，紫毛却突然想到了之前存放在男主那的东西。原来在被最大火力击杀之前，他提前将代价的天平放在了男主那，而原因便是为了躲避红名玩家的惩罚。有版本更新就自然会有漏洞，别的道具他不在乎，但唯有这个天平他却舍不得。原来即使放眼整个游戏，代价的天平也属于最高阶的道具，理论上只要投入的钱够多，甚至能获得凌驾于独特魔物上的力量，虽然大概会需要国家级的预算，就是这样说是有些夸张，但不得不说这种东西放在氪金大佬的手里就是神奇。而下一秒紫毛就开始了使用。原来在挂掉之前，他还将击杀守墓人后获得的战利品奉献给了天平。不过男主一看才发现，三人抱的东西似乎都有些不太一样。紫毛抱的竟然是一个奇怪的化石，当时他获得的可是擎天流奥义术，但想到黄毛抱的玩意那也不奇怪了，似乎触发条件不同，得到的道具也会不同。但值得一提的是，将奉献给天平的东西拿回去也是有代价，作为交换紫毛下降了40级，不过他却不在乎。而说到这里，紫毛也忽然有了一个提议，他决定组建一个战队，成员便是他们三人。而这个想法也一拍即合，通过石头剪刀布，输的人便担任会长。紫毛不幸的输掉了。但规则是他提的，他也没办法。而接着在三人的商议下，战队的名字也很快就被取好了，其名为旅狼，意思是他们今后将成为追寻独特魔物、纵横驰骋相开的狼群。但就在他们决定工会文章要选择哪个图案时，不想有个人却突然闯进了这里，而他来这里的目的则是打听一件事，他想知道三人是否有见过之前系统广播所说的那个打倒独特魔物的三人组。名前がアーサーペンシルゴン、オイカツオ、サンラク。原来紫毛经常开会的秘密基地并不是包场，而是这家店几乎不会有人出入而已。也是因此三人决定先行解散。只是让男主没想到的是，他们明明兵分三路逃跑，但结果绿毛却只揪着他不放。待て、逃げるんじゃない。いやいや、俺三楽じゃなくて三走楽ですから。嘘つけ。
好在对于逃跑男主也早就有经验了，在神不知鬼不觉地拐到了一个小巷后，他也连忙让艾姆路打开独特剧情的门，随后便不慌不忙地走了进去。逃げ道を見捨てたら、その先は行き止まりだぞ。ちょっと話を聞くだけなんだから、そんな逃げなくても。あれ、いないじゃん。此时男主则已经来到了兔子府邸，只是让他没想到的是罢休却不在，于是他只能先去特技检定所。自从升到了78级后，他还没有来得及融合新技能，而在顺手完成了此事后，他便来到了兔子府邸唯一的锻造所。然而结果却让他大失所望，原来要处理神代骨品只有骨匠才能做到，而老板才只是个名匠，这让男主也很无奈。就在他决定先去培育刚合成好的技能时，可提到培育这两个字，他却突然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既然找不到骨匠等级的锻造师，那么将老板培育成骨匠不就完事了。啊，我俩故障を舐めとるけ、そう簡単なもんじゃないんじゃぞ。バスの兄貴みたいに真相になれと言ってるわけじゃない。それにいつかは通らなければならない道だろう。だったら今がその時だ。挑戦してみようぜ、故障。我俩の案に乗る。故障になったろやないけ。这个男主怎么也没想到，别的玩家在游戏里遇到魔物不是开干就是开溜，可他却只需要傻站着不动，魔物自己就会被吓得落荒而逃。当然这并不是男主开挂，而是因为他开局时意外被独特魔物下的诅咒，只要是遇到等级比他低的魔物，在看到他诅咒的瞬间就会自己逃跑，并且只要实力达不到独特魔物的水平，无论是魔法还是咒术都会自动无效。不过让他也没想到的是，也是这天他才发现竟连空气中的瘴气也对他无效。原来就在刚刚，由于要穿上守墓人抱的各种极品装备，得需要骨匠将动力源这种前置道具修复才能使用，但由于骨匠本身的稀有，因此男主也决定直接把武器店的老板培育成骨匠。但想象是美好的，一问他才知道，想要成为骨匠还得先找到两种特殊物品，一种叫启动中的遗迹装，另一种叫魔力运用组件。不论哪一种物品都不是轻易就能找到的。男主本来已经准备放弃了，但听到遗迹装就是神代武器后，他却忽然想到了守墓人抱的极品装备。他记得仓库里除了一些机甲以外，神代武器似乎也有不少，在仓库里随便找了一把后，这让比拉可也是震惊了，因为这个玩意正是成为骨匠所需要的遗迹装。他没想到这种有价无市的特殊物品男主竟然手上就有，并且保存的状态还非常完整，对他而言再适合不过了。哦，そうか。じゃあ早速バラしてみちょるか。啊，ちょっと待った。顾名思义，交给比拉可这把武器就直接废了，但心疼暂且不提，重要的是在此之前男主得先获得其他人的许可。原来经过上次的开会，他才知道仓库里的东西是三人共同持有的，并不是每个人都同时拥有这么多极品装备。也正因如此，在获得其他人的许可前，男主决定先去找成为骨匠所需的第二样东西，也就是魔力运用组件。不过对此比拉可却有头绪，他告诉男主可以在失去荣光的残骸通道里找到，而拿起地图一看，男主才知道大概还要穿过两个区域才能到。只是他万万没想到的是，所谓的失去荣光的残骸通道竟然就是无果落药古城海。没错，这正是独特剧情的后续，罢休所让他收集的三样装置的所在地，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就在男主准备出发时，不想比拉可却告诉他也要同行，要收集魔力运用组件还得需要他的帮助。但与此同时问题也来了，男主不知道究竟该怎样带两个 NPC 穿越城镇。想到上次艾姆路引起的骚动他就头疼，得知比拉可还不能变身成人类后，就在男主有些懵逼时，比拉可却忽然表示他虽然不能变成人类，但却也有其他办法，他可是会使用更隐蔽的女孩。行くけ、エムレ。はいな。わちらの擬態術見せたるわ。いっそわ。おおおおお。完璧なファーコートとマフラーですわ。但总而言之，有也比没有好。得知接下来要穿过的第一个区域里充斥着瘴气后，男主便悄悄地来了一趟道具店，并买了一些昂贵的圣水，这是为了抵抗瘴气所需。可他万万没想到的是，等来到了目的地后，他才发现自己买多了，这里的瘴气竟压根就对他没有作用，甚至比拉可都觉得他周遭的空气变得清新了许多。但说不高兴那是假的，在发现诅咒又多了一个妙用后，很快男主也遇到了第一个魔物。比拉可本来已经做好了开打的准备，可当发现男主就傻站着不动后，就在他想要提醒时，レベルが低いやつは逃げちゃうんだよ。于是也正因如此，本来的紧张气氛却直接变成了散漫。更是由于打败守墓人的缘故，男主的等级已经提升了许多，因此这里的魔物压根就不敢靠近他，只能在暗处里偷偷观察。但就在他们以为一路上都会如此轻松时，忽然一个魔物却靠近了男主，并且没有逃跑。而等放眼望去后，他们就惊呆了，对方竟然是一个活生生的无头骑士，显然是看不见所以才没有跑。当然也或许他的等级比男主还要高，看到对方摆出攻击的架势，然而带给男主的却是兴奋。他正好也想先热个身，而比拉可的感觉也是如此。但也是这时男主才忽然想起来，自己还不知道比拉
可的等级是多少，但不等他问起，此时无头骑士却发起了进攻。看到这里，男主率先出击，虽然他的等级已经提升了不少，但他脆皮肌的弱点却没有变，仍旧被魔物碰到一下就会死。但经历过与守墓人的高质量战斗后，男主这才发现如今这种普通魔物对他而言根本不值一提，更何况对方还与守墓人一样，同样是一人一马的战斗模式。也正因如此，男主决定先将对方人马一体的状态破坏掉，而在绕到了对方的身后后，他也当即就找到了这个机会。ドーパル神術。最強の敵、三式。おいおい、いいのか？そんな無茶な体勢で後ろなんて向いたら、やあ、メガドンスイング。アッテン。这股威力直接就让男主懵逼了，他怎么也没想到，才刚开始打比拉可就直接将无头骑士给秒了。但看到地上掉落的武器，男主也顿时被他的属性吸引住了。本来看到对头部攻击时将会追加成吨的伤害，他还感觉很懵逼，但又看到由于已经腐朽的原因，这把武器现在已经失去了这个特性后，男主正准备扔了，没想到比拉可却问他要走这把剑，而仔细一看才发现旗舰里的灵魂还未死，简而言之他还能恢复原形。锻造师果然就是锻造师，也是这时男主才有功夫查看比拉可的属性。而这一看不要紧，他这才发现对方的等级竟然这么高。98っすか。そら強いわ。ようやくエムルのレベル超えたと思ってたのに。言うて鉄を打っていた経験での強さじゃき、戦いの経験は我らにも負けるわ。頭ぶん殴られたら簡単に首をへし折られそうだ。まあ、わちを何だと思うとるんじゃ。